各位观众，常常有人感叹，现代文明社会，人们的生活越进步，心灵反而越空虚，人与人之间的距离也越来越远。所以很多人想借助种种的宗教以求得心灵的寄托，也有很多人想学佛，但是因为对佛教缺乏一种正确的认识，所以往往达不到预期的效果，反而有所误导。今天我们很高兴为您请到了当代佛教高僧净空法师，在节目中为我们详细的开示佛教的真正意义，使我们对佛教的本来面目有一个正确的观念。净空法师早年追随方东美先生学习哲学，后来又受教于张家大师以及李炳南大德学习佛法。法师26岁学佛，32岁出家，讲经说法至今已经40年了，足迹遍及海内外，尤其是以新加坡、美国、马来西亚、中国大陆等地，法源更是殊胜。法师通宗通教，说法深入浅出，契机契理，深得说法三昧。而近年则是专修专弘净土法门，于世界各地提倡成立净宗学会，作为弘扬和修行净土的道场。法师您好。你好。我想首先请教法师，这个佛教到底是什么？它是不是宗教呢？而且它跟其他的宗教有没有什么不同的地方呢？这个问题说起来就话长了。当年释迦牟尼佛在世的时候，他老人家一生的行仪，给我们中国孔老夫子非常接近。所差别的是，孔子在当时确实是想求得一官半职，发挥他的学术。而释迦牟尼佛呢，他本身是王子，他能够摆脱王位，而专心来从事于教育工作。那么由此可知，教学确确实实是国家社会的一桩大事。在中国古典，像《礼记》《学记》里面就讲得很好：建国军民，教学为先。建立一个政权，领导国家，最重要的是教育的工作。所以孔子一生从事于教育，成为一个伟大的教育家。释迦牟尼佛也是如此，他是一个大教育家。佛法是教学，而不是宗教，这是很明显的一个事实。那么在我们现前呢，佛门里面称呼也能够看得出来。譬如我们称佛为本师，本师就是创始的老师，根本的老师。这个习惯上我们称出家人为和尚，和尚是印度话，他的意思是亲教师，就是他亲自指导我的这个老师，我们才称和尚。所以和尚与我们学习的关系非常的密切。和尚也不一定是出家人，在家人指导我们，那他也就是我们的和尚。譬如我过去求学，那么大家都知道我跟李炳南老居士学佛10年，他老人家是在家居士，那对我来讲呢，他是我的和尚，所以我称他为和尚，因为他亲自教导我。那么由此可知，这个和尚是个通称，不论是男女老少，也不论出家在家，法师也是个通称。如果称
比丘、比丘尼啊，这个沙弥、沙弥尼呢，这决定是成出家人的，这是一个普通的常识，我们应当晓得。听法师这么说，这个和尚不一定是出家人才称和尚。对。那么就是带法修行的在家人也是可以成为和尚的，是个亲教师。对，和尚是他学生对他的称呼。学生对他的算是尊称吗？是尊称，很尊称。就像现在学校里面指导教授，是指导，他亲自指导我的，他不直接指导我的，我跟他没有这关系。是通常我们称法师，不称和尚。那么称和尚非常亲近的一种称谓，非常亲切，非常亲切。法师，刚才您说佛教不是一种宗教，它是一个教育。那么佛教既然是一种教育的话，它的内容都有哪些呢？而且这个佛教它的教学目标又是什么呢？佛教的内容非常广泛儒家教学我们已经觉得它非常广大了，它时从胎教一直到慎终追远，可以它是圆圆满满一时的教育。而佛法的教育呢，比它还要广大。佛法知道一切众生呢，有过去时，有未来时，过去无始，未来无踪这个从时间上来讲呢，是无际的；从空间上来讲呢，佛法知道这个宇宙非常之广大，不仅仅是我们这一个地球是一个星系。而佛在经论上常讲，像这样的这个星球星系在太空当中是无量无边的，因此他的教学内容可以说是尽虚空遍法界是他教学的内容。他告诉我们的知识智慧应当对于整个虚空法界都应当彻底的明了，不但对现前事情要了解，对于过去未来也都要明白。那么这些事情能做得到吗？尤其是过去未来，我们怎么能明了呢？佛法说能他说为什么能呢？因为这个能是我们的本能不是从外面学得来的那就要说明探讨这个宇宙生物的起源佛告诉我们，这个东西全是自性变现的所以他教学的中心，实在讲呢，就是禅家讲的明心见性。只要你达到这个境界，那么这一切事理你当然就明了了。因此明心见性呢，是佛法修学的中心那么这个不论是禅宗或者是教下显教密教只要是大乘佛法了，都是以这个为中心但是各宗派呢，他们的名词术语不一样，而事实完全是相同的比如在宗门里面叫明心见性，在教下叫大开圆解，在密宗叫三密相应，在净土叫理业心不乱。这名相不一样，其实是一桩事情这个是他教学的中心。是，还有法师请教，在这个佛教方面，是不是还分一些传统的佛教了、宗教的佛教、学术的佛教，以及比较不入流的邪门外道的佛教，是不是有这些个分类呢？这是晚近产生的现象。是实际上传统那是教学那是师道佛教从释迦牟尼佛兴起，大概1000年之后传到中国那么在这个东汉的时代是这个历史上记载是汉明帝永平10年，也是公元67年这是正式接受中国朝廷聘请过来的。
那么到中国来之后，他们带来了佛像，带来了经典，给中国朝野接触这一谈之下了，我们就非常契机，这中国人非常欢迎，因为这个教育跟儒家教育在基础上来说呢，完全是相同，中国传统的教育是建立在孝道的基础上，而佛法也是建立在孝道的基础上，有许许多多这个基本的观念呢完全相同，而儒家只讲到原则，佛家则讲得非常透彻、非常详细，确实跟中国这个儒道能够相辅相成，所以被中国朝野热烈的欢迎，这样就把它留住了，而在中国生根、茁壮、开花结果，远远超过了印度。这个是我们今天讲这传统的教育。是。那么佛教发展到唐朝时候，就形成了正规教育了，这个丛林制度。丛林制度实在讲就是现在的大学的教学，把它有组织这种方法。所以丛林的这个制度是中国佛教的特色，也就是在中国正式创办了佛教大学。那么丛林里面，它里面的工作的分配，跟现在的大学完全相同。丛林的主席就是大学校长，它里面有首座和尚，这个首座呢相当于教务长，它有维诺，维诺相当于训导长，它有监院，监院相当于总务长，所以跟现在这个学校里面的这个工作分配完全相同，只是这个称呼不一样而已，工作的性质都相同，所以它是一个完整的学术机构，而与宗教实在讲完全不相干。那么我们在经典里面，在著述里面，看到有宗教，佛教里面有宗教这个称呼，和这个宗教称呼跟现在社会上讲的宗教完全不一样。那么佛家讲宗，完全指禅宗，我们称宗门。禅宗以外的各个宗派呢，就像一个学校的院系一样，它分10个宗派，就好像分10个学院。除了禅宗称宗其他的这些学院都称为教，所以叫宗门教下。那么用宗教2个字把整个佛法了都包括了，是这个意思，与现在这个一般人讲宗教观念呢不相同。现在好像一般人总是把佛教跟这个迷信呢画上等号那在这一方面，是不是也请法师给我们大家这个做个导正，好吗？佛教的宗旨是破迷开悟，这才能够达到离苦得乐。佛告诉我们，众生苦难，许许多多的苦难，苦难从哪里来的？从迷，迷什么呢？迷了宇宙人生的真相。宇宙是我们生活环境，人生就是本人。换一句话说，你迷失了你自己，迷失了你生活的环境真相于是你的想法看法就有错误，想错了看错了，那你就做错了，做错了一定有错误的那个果报现前，那你一定要承受，所以这个不是别人给你的，是属于自作自受，所以佛教要想达到离苦得乐呢，一定要做到破迷开悟，真正认识自己，认识我们生活环境的真相，问题才能够彻底解决。是，当然要达到这个境界是非常非常不容易的事情那么刚才法师您说，佛教其实是一种教育，它跟这个学校的体制内容其实完全一样的，有训导，有教务，有总务那么一个想学佛的人，他到底应该从何处着手呢？这个问题
佛跟我们中国古老的教学，可以说是完全相同。一定要从亲近一个好老师着手。这是佛法讲亲近善知识佛在经典里面明白地告诉我们你要想修学佛法，接受佛教育，一定亲近明师这个明不是知名度高的明是个光明的明，明白的明就是真正的有道德、有学问的这样的一个老师，你亲近他，你才能够真正学到佛陀的教导。那么您说这个亲近一个好的老师是不是也就我们一般俗称的皈依？跟这个是不是相关呢？这个也不能完全相关这个皈依是这个学佛必须要的一个阶段皈依的意思是好的老师，所以我们一定要亲近一个好的老师好老师把这个佛法修学的总纲领、总原则传授给我们，这个叫做皈依皈依是叫我们回头，依是依靠。从哪里回头呢？我们过去迷惑颠倒，邪知邪见身心一切污染，这严重的污染是所以这个皈依就是叫我们从迷回头，要依觉悟；从错误的知见呢，这个回头要依正知正见；从一切污染回头依清净心。所以这个是学佛基本的条件，你一定要从迷邪染回头，要依觉正净。迷邪染是自己，觉正净还是自己所以这个真正皈依是皈依自信三宝，这个觉正净就是三宝。是，还有一般人也有所误会就是皈依到底是皈一位这个亲近一位这个法师的好呢，还是这个皈依越多越好这是错误观念，这完全错误了。皈依这个里面呢，没有一个法师，也没有很多的法师。是这个皈依只是把佛教修学的总纲领、总原则，传授给你，教给你，是这个叫皈依。所以皈依是皈依自信三宝，不是皈依外面的人。甚至于连释迦牟尼佛都不相干。你说我皈依释迦牟尼佛了，都是个大错误，哪有这个道理呢？释迦牟尼佛没有说你要皈依我了，没这个话了。是所以佛教呢，你要皈依你自信觉觉就是佛宝。所以佛这个意思是觉悟的意思。皈依佛就是要依觉悟用现在普通大家好懂的话讲，你要依理智，不要感情用事理性就是觉，感情就是迷。是叫你皈依佛，就是叫你处事待人接物，在日常生活当中，你要理性，不要感情用事，这就叫真皈依了。你说这个理性跟感情与佛与法师有什么关系？没有关系吧？是完全是自己。如果我们是皈依某一个人，这是错误的，绝对是错误的所以人这个老师是代表僧团来把三皈传授给你。你是皈依整个僧团，那么哪一个善知识都是我的老师，不能认定的一个这个你的心量才广大，你的这个分别执着才能够突破，你才能得到真实的利益。但是学法呢，一定要跟一个老师学，这是我们初学一定要跟一个老师，一个老师他教你是一条路。两个老师就变成两条路，你就困难了。那三个老师就是三岔路口了，你就无所适从了。所以最初的修学，儒跟佛的教导都是一个老师跟学一家之言。到什么时候你才能够广学多闻呢？你的智慧开了，就是你有能力辨别
真妄，有能力辨别是非，有能力辨别邪正，这个老师就开心了啊！你的智慧开了，他一定放你出去参学，广学多闻。但是你还没有这个能力，那你一接触啊，你的麻烦就来了。是你不晓得往哪里走了，这个时候老师一定保护你，不让你出去啊！他要培养你这个能力，这个是老师他有责任，他有义务。是，我们知道在佛法修学方面呢，也是非常广大浩瀚的啊，是不是也请法师为我们在这个开示一下，这个佛法修学的科目方面有哪些好吗？佛法的教学，在本身上，它分为5个阶段，就像这个世间办学，由浅而深，循序渐进。经典里面记载的，佛最早所讲的是《大方广佛华严经》。那么这部经是佛在定中所说的，参与这个法会的都是大菩萨，不是普通人。佛在这一次可以说是将宇宙人生的真相全部都说出来了。当然，内容是非常非常的广博。这部经一直到佛灭度600年之后，有一位龙树菩萨，他从龙宫里面看到完整的华严经，数量之大了，是很难想象的。龙树菩萨看了之后这绝对不是我们这个世间人所能够接受的就是它太大了，分量太大了。那么他看到全本，再看到中本，又看到下本，这个意思就是说是全经太大了，那么有揭露的本子揭露还是很广那么再有比这个更简单的本子他看了之后看到最简单的这个下本华严，这个认为这个本子我们世间人可以读诵，可以接受，所以就把它传到世间来了。一直到以后传到中国，中国人把它翻成中文，就是现在大家所看到的这个《大方广佛华严经》。而这个经呢，实在讲是《华严经》的提要，正如同中国的四库全书，大家晓得，这个四库全书浩如烟海可是四库有目录提要那个分量就少得太多了。那么现在我们读的这个华严经呢，就像四库目录提要一样它不是完整的经本，它是目录提要。即使是目录提要也不完整几乎我们只有原本的1/2，另外1/2非常可惜失传了，散失了连这个原文呢现在也找不到了。可以说华严最完整的本子现在是中文的一本，非常之可贵。那么佛从定中出来之后这就是说完他自己全部所证的这个境界之后那么要这个世间人
众生的根性。这才是在上办小学讲这个阿含经。由阿含呢再提升到方等，就好比是中学；由方等再进入般若，般若好比是大学。般若讲的时间最长，讲了22年。我们知道释迦牟尼佛在世总共讲经说法49年，49年当中用22年时间来讲般若，我们就了解般若是佛法的中心，是它主要的课程。那么在现在中文经典里面，般若经呢分量也最大，总共有600卷。最后8年讲法华涅槃，好比是研究所回归到华严的境界。那么由此可知，他讲经说法了，他是有次第的，他有他的善巧方便。是，还有法师，我们知道在佛法修学方面的5大科目当中，好像有什么3福，有6合敬，有3学，有6度，有10愿，这些我们都不太明白，是不是请法师一一的为我们做个开示好吗？好，那么这是讲到个人的修学刚才我们是讲的佛的教学教学它分这5个阶段，而每个阶段里面呢所讲的经论呢都非常丰富至于个人修学，那佛给我们讲的很明白从哪里学起呢？从3福学起3福是佛在《观无量寿经》里面所讲的这个实在讲是太重要了跟儒家教学的思想可以说是不谋而合佛讲第一福是人天福报。换一句话说，你要想做佛做菩萨在这个地方呢，诸位必须要清楚，做佛做菩萨了，就是做一个明白人佛菩萨对于宇宙人生真相彻底明了所以做佛做菩萨呢，不是去做神仙呢，这个要搞清楚。做神仙就变成宗教了，是一个做彻底了解宇宙人生的人这种人呢，就叫做佛，就叫做菩萨。佛是圆满彻底明了了，菩萨是明了，但是没有达到究竟圆满比佛那个智慧明白还差一等他都是个明白人。这样我们才能够真正了解佛教的教义不至于产生了误会所以做佛做菩萨了，是我们应当祈求的，我们应当有这个愿望就是做一个明白人，不要做一个糊涂人凡夫是个糊涂人，佛菩萨是明白人。这样说呢，大家就容易懂了那么佛教导从哪里做起呢？从孝顺父母做起这个跟儒家这个教导完全相同所以第一福就是人天福报。我们先要把人做好你才能够学佛了。人天福里面呢，佛说了4条：第一，孝养父母；第二是奉事师长；第3是慈心不杀；第4条修10善业。这个是做人学佛大根大本。这个孝这一个字范围是无限的深广，特别在中国文字里面中国的文字是全世界任何国家民族里面所没有的，这是我们应当要尊重，也是我们值得自豪的。我们古代这些祖先们对于后世可以说照顾的无微不至他们的智慧，他们的经验，
如何传给后世的子孙，用什么样的工具，他想的太周到了。这个文字就是传递智慧经验给后代的一种工具，而这个工具充满了智慧。这是在其他国家民族文字里头所找不到的。孝这一个字是会意在中国这个文字这个制作它有6个原则，我们称之为6书6个原则，这是6个原则其中的一个叫会意。你看了这个符号，体会它的意思那么这个符号它上面呢是个老，下面是个子，你去体会这个意思就是上一代跟下一代是一体。这个孝的精神是建立在这个基础上所以现在外国人讲有代沟代沟就是不孝了这个上一代跟下一代脱节了那就是不孝了那么上一代还有上一代，下一代还有下一代，过去无始，未来无踪这才是一个整体。你看这个意思多深这个意思多广所以中国人纪念祖宗，几千年的祖宗我们还在怀念，还在祭祀，这是外国人怎么想都想不通的他不懂这个道理，他没有这个概念所以这个儒家跟佛法教学都是建立在孝道的基础上换一句话说，所谓成佛了，没有别的，就是把这个孝道做到圆满，就成佛了整个佛法的教学没有别的，就是教孝道。是的，听了刚才法师的开示之后，让我们了解到，其实整个的佛学就是孝道，孝道在整个佛法当中所占的地位是相当重要的。法师，我们知道在这个佛法当中，六和敬也是相当重要的一环，是不是也请法师对于六和敬也为我们做一个开示好吗？六和敬是佛教给我们怎么样在这个团体当中应该要修这个做到的态度也就是教我们如何跟大众相处的原则。那么这叫六和。第一条呢，讲见和同解，要用现代的话来说，就是彼此要建立共识我想诸位都能了解这一条太重要了。谚语常讲家和万事兴一家人在一起生活，如果有共同的认识、共同的想法、共同的见解、共同努力的方向，这个家庭当然会兴旺。那么一个国家呢，也是如此。所以建立共识是现在每一个团体普遍都在讲求的。那么第二条呢，就是戒和同修，这一条的意思就是要守法戒就是法律，就是规矩那么每一个人都能够守法，国家有国法，家有家规，公司行号也有章程，人人都能守法，人人都能尽分这个事业才会能够兴旺。后面的这个3条属于身同住这个口无争，意同悦，实在是讲彼此在一块和睦相处就是这个意思。末后一条也很重要，叫利和同均，也就是说在物质生活方面如何能够达到均贫而没有差距，这一条
也是非常重要的，所以这个共产制度啊，实在讲是一个理想，是很难达到的，是。那么如果讲到这个制度呢，这释迦牟尼佛在3000年前谈到利合同均呢，那就是共产制度，所以佛法真正是它是民主、自由、开放、共产，这是人类高度的一个理想。那么在佛法修学方面的3学，所谓这个戒定慧啊，戒刚才法师说就是所谓的法，那么定跟慧又是怎么解释呢？3学是佛法教学的中心，也就是佛教的课程虽然多这个经典就是教科书虽然多它有个中心的理念。决定不会违背这个理念，这个理念就是戒定慧，称之为3学。可以说是任何一部经典，无论大部小部，你展开来说，这3个理念一定都具足。可是它偏重在哪一方面呢？那个不一样有的偏重在戒，有的偏重在定，有的偏重在慧它的确是有偏重，但是一定都说到的所以戒学广义的讲，就是要有方法，无论做什么事情，它一定都有方法、有程序，你一定要遵守你不遵守方法了，你就收不到好的效果所以这个持戒用现在的话来说，守法的概念，守法的精神，因为唯有守法呢，你的心才能得到定。所谓定呢，就是不会被外面境界所动摇，不会说人云亦云，你心有主张心有主宰这个就是定从定呢就开智慧你有主宰，你有主张，一定你就把事实真相看得很清楚，看得很圆满所以戒定慧这3个理念呢，是佛教化一切众生讲经说法的总原则总纲领，称之为3学。是，他们的关系也是密不可分的密不可分，对，没错。法师，那么6度又是说什么呢？6度是佛教给我们处事待人、生活的守则现在我们讲守则要遵守的原则这个大家好懂这是6个原则，必须要遵守的无论你是什么样的身份，无论你过的是什么样的生活，你从事于某一种工作，我们今天讲从事于某一种行业无论是在家出家，都一定要遵守的。所以这个叫菩萨道，就是你要是做菩萨，一定要遵守这6个原则。守住这6个原则，你就是名副其实的菩萨了这里面第一个呢是布施，布施的意思就是叫你放下不是叫你把工作放下、事放下，是叫你把心里面那些忧虑、牵挂、烦恼放下这才叫真正的布施。所以现在大家很多犯的错误，认为一看到布施到寺庙去捐一点钱呢，做一点好事，认为这就布施了，这把意思错会了当然这个也是布施，不是布施真正的意义布施是叫你把烦恼、忧虑、妄想、分别、执着把它卸掉把它放下了这才是真意。第二个呢，持戒，刚才讲持戒就是守法一定无论办什么事情要循规蹈矩要按部就班第三个忍辱，忍辱就是耐心无论做什么事情，没有耐心不能成就越是大的事情
越要有很大的耐心，你才能够有成就。第四个是精进，精进用现在的话来说，就是求进步，决定不能够保守，决定不能够这是得少为足，这个不可以的现在的社会大家晓得，科技日新月异，如果你不进步你就会被时代淘汰掉了所以佛法讲求精进，无论在德行上，在智慧上，在技术上，乃至于在生活上，都要不断的向上提升所以佛法它不是一个落伍的，它不是一个守旧的，永远在前进第五个是禅定，这个禅定的意思就是你自己有主宰不轻易受外面境界的动摇。最后一条是智慧你没有高度的智慧你无论做哪一桩事情都没有办法达到圆满所以这6个原则一定要遵守。是的，特别是菩萨。是，法师，您刚才提到布施，让我们大家有个正确的观念。原来布施并不是说让你去到哪里去捐点钱，去救助点什么贫苦的人，然后就是做到了布施。其实呢，布施是让我们放下我们心中的烦恼，放下心中的一些个杂念。但是法师，这一点对我们一般人来说是相当难的。那么一般人就是因为这个杂念烦恼太多，自己控制不了。不晓得法师是不是可以指导我们一下，我们该如何做才能达到这一点呢？这一点呢，的确，初学的人呢是非常困难。他为什么放不下呢？实在讲，他是没有看破，他不了解宇宙人生的真相。假如彻底明白真相他自自然然就放下了。所以释迦牟尼佛在一生讲经说法了，为什么讲般若讲了22年？般若是讲智慧就是说明宇宙人生的真相那么把他22年所讲的总归拿起来，就是一部心经260个字或者再详细一点，中国人喜欢念的《金刚般若波罗蜜经》这个一部小册子可以代表释迦牟尼佛22年所讲的精华都在其中这里面最重要的，佛告诉我们，所以3心不可得过去心不可得，现在心不可得，未来心不可得。这个心是能得了，我们这个概念能得的这个概念呢，是一个不能得到的，是虚妄的东西，不是实在的。你所得的是，无论是物质也好，或者是精神方面也好，佛讲的，你所得到的这一些物，这些物是什么呢？这些物它都是因缘变现的，是缘生法了。缘我们今天讲条件，许许多多条件集合而形成这个实相，它没有自体它没有本体，所以说是当体皆空了不可得，凡所有相皆是虚妄。末后他做了一个总结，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如梦幻泡影是讲宇宙万有一切现象不是真实的现代科学家也发现了你看他们用分析的方法，把这些物质分成分子，分成原子，分成电子，到最后一个分析才晓得事实真相是这么回事情。这个佛在3000年前就做详细的说明。那么这些幻象存在的时间，佛给我们讲很短暂它不是真的永恒存在。所以如露亦如电这个露是露水我们现在看到它存在有一段时间，这个一段时间是它的相续相，不是它真相。而它的真相呢是刹那生灭这个刹那生灭是非常短暂的时间，
我们没有办法觉察得出来，而佛能够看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这个生灭就是不生灭，因为它时间太短了，生就是灭，灭就是生，所以生灭那个界限呢，已经不可得了。所以佛法讲不生不灭，不生不灭，实在就是生灭它的真相。了解这个真相啊，我们的身心就放下了，放轻松了，晓得是一切法不可得，然后啊，你才能够随缘，随缘就自在了，你就不会攀缘了。攀缘，我要想怎么做怎么做，那是自找苦吃啊。是啊，一切都能随缘，你就得大自在了，啊，这个才过真正幸福美满自在的生活。也就是说，要看透真相，了解真相，自然心中的杂念、烦恼就放下来了。不错。还有在六度当中，刚才法师提到禅定这项，我想禅定也是一般人非常想学，但是又很不容易学到的，也请您指导一下好吗？禅定这个名词，禅宗六祖慧能大师他讲得很清楚、很明白。啊，在《坛经》里面告诉我们，什么叫做禅，什么叫做定。啊，禅的意思就是不着相，用现在话来说，不受外境的诱惑，这个叫禅。定呢是不动心，啊，心里面常常保持清净，啊，不起分别。不起烦恼，不起执着，这就是定。实在慧能大师，他是听《金刚经》开悟的，所以他解释这个禅定啊，还是以《金刚经》来的。佛在《金刚经》里头有两句话说：“不取于相，如如不动。”啊，不取于相呢，就是禅；如如不动啊，就是定。那么由此可知，禅定修禅定不是天天在面壁打坐啊，面壁打坐那是你的一种啊。其实行住坐卧，所有一切活动，只要你外不着相，内不动心，你就是禅定。所以我们在《华严经》上看到这些菩萨们呢，他们禅定在哪里修呢？在市场啊，那个经上讲市禅呢。用我们现在话，最热闹的商场，啊，他去逛商场，那逛商场上他修禅定，啊，这个意思诸位懂得你就明了了。他逛商场的时候，他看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那是慧，啊，样样清楚，样样了解。但是所有这些琳琅满目的不能诱惑他，他不受诱惑，这就是禅。他心里如如不动，就是定，啊，所以人家逛商场是修什么呢？修定修慧呀，啊，不像凡夫的说，一看到这个就被吸引住了，哎呀，这个也想要，那个也想要，就动了心了，啊，那个禅定就没有了，啊，所以诸位要晓得，禅定啊，那是真正的享受，啊，定慧是人生最高的享受，外不着相。内不动心，对，不受诱惑，然后就是禅定了。不错，各位，外不着相啊，就是不受诱惑，是啊，不受诱惑就是禅，是，哎，里面如如不动啊，这就是定。这要好好的修了。所以禅定就在生活当中，就在生活当中。说到生活当中，我们知道，其实佛就是生活，佛学就是生活啊。那么在这个五大科目当中，还有十愿。法师，这十愿是哪十愿？那么跟我们的生活又有什么关系呢？这个十愿是高等的修行法，啊，这个不是普通的。我们一般的时候能够做到六度啊，就非常圆满了。而六度真正做圆满，才能够进入普贤的十愿。普贤十愿的特色就是清净心、平等心。换一句话说，你的心不清净，你的心不平等，那这个你就没有办法修这个普贤十愿啊。普贤十愿里面，譬如讲第一条
他讲的礼敬诸佛啊，这个是修敬。诸佛是指谁呢？一切众生都是诸佛啊，并不是讲已经成佛的那些佛是佛，因为它是有过去佛、现在佛、未来佛，未来佛就是一切众生啊。除了这些，所以说有情之外的时候，它还包括了植物跟矿物啊，这是华严的境界。华严说情与无情同源种智啊，不但我们这个有情的众生，就有感情的，我讲动物能成佛，植物矿物都成佛啊。所以这个恭敬心，修这个恭敬心，真诚恭敬，对人对事对物，那这就是普贤行啊。如果你还有一个分别，还有个妄想，你这个沉静呢就没有了啊。所以真诚、清净、平等来修六度啊，那就是普贤十愿啊。我们还有分别，还有执着，还有高下，那就是六度就不是十愿。所以十愿跟六度的差别就在此地，一个是真正的清净平等心，一个清净平等那个程度还不够，差别在此地。法师，您刚才对禅定谈了很多。您说在逛市场的时候也可以修禅定，看电视的时候也可以修禅定，可以说在我们的生活周遭无时无刻、无时无地不可以修禅定，是这个意思吗？对。那么也就是说，我们目前看到社会上一些个乱象了，一些个不满了，我们都要不动气、不生气。对。有没有什么方法让我们做到这一点，达到这个境界呢？其实。这桩事情啊，你并不难体会。你看到这个现象，你生气不能解决问题。假如你生气的时候发脾气，能把问题解决，那行啊，那个值得了。你生气解决不了问题，你不叫冤枉生气了吗？你不如把心平静下来，平静下来呀，清净心生智慧，唯有智慧才能解决问题。啊，所以这种生气啊、喜欢呢，这是感情冲动，感情冲动决定不能解决问题，所以禅定智慧就很重要。是啊，无论什么境界，一定要保持清净心、冷静的头脑，然后才能处理问题。啊，冷静的头脑里面就生智慧。啊，所以这个定就非常重要了。所以并不是说定是消极。不生气是消极，那么其实是让你产生智慧，从冷静当中产生智慧，才能解决问题，这才是积极的意义。对，非常好。那么刚才还有谈到布施啊，那么法师您谈到布施是放下烦恼，放下心中的杂念，这好像是自己布自己啊。那么有没有说是我们布人家、帮助人家有哪些个布施呢？啊，帮助别人呢，所以有财布施。财布施有法布施，法布施有无为布施啊，无为这是归纳为这三大类。是啊，财就是我们自己有多余的啊。实在讲，最会过日子的人，我们讲的时候，他的生活潇洒，他的生活自在。现在讲高度艺术的生活。不一定是你过得很富裕、很豪华，不见得啊。你过得很潇洒、很自在、很快乐，你的人生就非常美满了。那我们只要衣食足，就自在了；
何必要多余的呢？啊，能够吃得饱，穿得暖，有一个房子可以遮蔽风雨，啊，真是身心安稳的。如果有多余的，我们帮助别人，助人为快乐之本呐。啊，所以应当的时候热心，啊，主动的去帮助一切需要帮助的人，啊，那么给他物质上的帮助，这个就是属于财布施。布施而不着相，布施了不要挂在心上。哎呀，我做了多少多少好事了啊，那你就会，那就是变成这个普通的福报了，啊，不能生智慧。布施过去的时候，心里面是干干净净，一丝毫不染着，不要去想这些东西，这是真实的功德。啊，功德就是成就你的定，成就你的慧，与定慧有帮助的是功德。与定慧没有帮助的就不叫功德。啊，法布施呢，是我们有智慧、有技能，我们把我们的智慧技能呢传授给别人，这叫法布施。啊，你比如这个，我们是从事于佛教教学的工作，我们每天把这些道理讲解给一般人听。让他了解，让他觉悟，这属于法布施。啊，这种布施里面绝对没有报酬。啊，所以有很多同学们晓得，我的讲经的录音带、CD 以及所有一些出版物，通通没有版权。没有版权就是布施嘛，谁拿去印都好嘛，谁拿去流通都好嘛，只要有利于社会。如果一版权所有了，那就不叫布施，那叫生意买卖了，啊，那就不是布施了。所以我们只要能帮助这个社会，我们热心去做，虽然做了心地清净，啊，逍遥自在，不要把它放在心上，啊，放在心上就难过了。无为布施是解决众生的困难，众生有恐惧，啊，有这个身心不安。我们帮助他，使他能够得到身心安稳，那么这个就是属于无为布施。无为布施，佛讲啊，得健康长寿的果报；法布施得聪明智慧；财布施得财富。所以世间人他都想，哎呀，我要有财富，我要聪明智慧，我要健康长寿，但是他不懂得修因啊，那么这种想法都变成妄想了。求佛求菩萨保佑他，那是决定得不到的。是只求菩萨保佑，而自己完全不付出，你是永远得不到的。所以各位朋友不要忘记，其实布施呢，每个人都可以做的，不一定是说一定要非常有钱的人或者非常有才能的人才可以布施，每个人都有你布施的能力，是这个意思啊。对。法师，刚才我们谈到三福、人天福当中啊，好像法师刚刚只提到了有关这个孝道方面啊，那么其他方面是不是也请法师再补充再开始好吗？教育是师道，师道一定建立在孝道的基础上，所以孝道是根本。啊，一个人他能够成为社会上一个好人，对社会有贡献的人，一定要受良好的教育。良好的教育一定是父母在家庭跟这个学校密切的配合，才能把这个人教出来。你比如说教孝啊，父母对儿女这个话说不出口啊，你是我的儿子，你要孝顺我，这个讲不出口啊。那儿子问我为什么要孝顺你，这不是麻烦事情吗？所以教孝啊是老师，老师有责任教学生呢，把这个道理说清楚，你为什么要孝养父母啊？那么学这个父母同样的，你要教儿女如何去尊师重道啊。那个老师对学生，我是你的老师，你要尊重我，你要重道，这话也说不出口啊。所以必须两方面配合，才能把这个人教育出来呀。所以说，你看一开端孝养父母奉事师长，
这就是这个教育真正的基础。从这个地方呢，然后再提升，你要有慈悲心，要能够关怀社会，关怀大众，爱护一切大众，这就是慈心啊。慈心里面最重要的不杀生，不杀生，我们就不会伤害任何一个人，不会伤害任何一个动物。培养你的慈悲心，再修十善业道。这个是十善业道，是做人基本的基础。生不杀生，不偷盗，不邪淫，不妄语，不两舌，两舌是挑拨是非，绝不做这种事情。法师，您刚才说不杀生这一点来说，是不是意味我们要学佛就一定要吃素呢？那不一定。这个不一定。可是素食对于这个生活决定有好处。我学佛也没有人叫我吃素，但是我学佛6个月，我就开始吃素了。我得到一个启示，因为我在小时候念书有一些同学是虔诚的回教徒，我曾经上过清真寺了解他们一些东西，他们对饮食很挑剔，因为他们不但讲卫生，世间一般人讲卫生，卫生是保卫生理，他懂得卫性，他除了生理之外，人有性情，这个性情善恶，他说与这个吃东西饮食有关系，我体会到这一点，所以凡是性情会影响自己性情不良的这方面呢，他那些东西他都不吃。所以以后学佛了，佛家讲素食，素食能够保护慈悲心，所以这是饮食里面它卫生、卫性、卫心那这讲的最完全了。我从这个启示里得到这个启示，我就吃长素我26岁吃长素，40多年了这个身体是越来越健康。那我的年龄一般人看不出来。前年这个医院医生的给我验血，他告诉我，他说法师，你的这个血液这个纯度那个颜色，就像30岁的人的样子他说这是你吃素的好处所以素食对于身体健康是有绝对的好处再加上心清净不要染着世间什么事情，放下就好了。所以我不看电视，我也不听广播，我也不看报纸人家问我每一天天下太平，没事嘛，日子好过如果假如你看这种，这个天下怎么这么乱七八糟，那你就苦不堪言了。我何必要过那个日子呢？所以一切排斥掉的时候，每一天读经这个与佛菩萨为伍，与古人做朋友，你说这个生活多自在多快乐呢？是从法师的面相上，相信各位观众你可以充分得到印证。因为法师红光满面，而且脸上一点岁月的痕迹都没有，真的看不出他的年龄。我也不必公布他的年龄。法师，那么我们知道，常常在这个佛学当中，有人提到这个业障说每个人的一生当中都有业障。这个业障是代表什么？跟我们的影响又怎么样呢？业是事业。造作的时候叫做事你在做什么事？事情做完之后，那个结果就叫业所以你像我们在学校念书像学生上课的时候，他有作业这个一个学期结束了，这叫结业这个3年念完了，毕业所以业是造作的结果。那么我们一般人起心动念都是造作所以造作是太多了。这佛把它归纳为3大类你心里面的思想起心动念叫意业，你的言语叫口业，你身体的造作叫身业。所以用身口意就把你所有一切的造作，你的活动全部都包括了。那么你造作的这些一定产生后果
这个后果就叫做业。业呢，会产生障碍，障碍什么呢？障碍你的定，障碍你的慧。就是刚才讲的了啊，你为什么定不了？为什么你在外面一走的时候，你就会被引诱？啊，那引诱是你在造作，你被人家引诱啊，那引诱是你定没有了，慧也没有了，就变成障碍了。所以这叫业障。你造作的善，善也能障，啊，为什么呢？善的时候生欢喜心，啊，总而言之，你的心不平等了，所以心要平呐。哎，你起了波浪了，欢喜也起波浪，烦恼也起波浪，所以全部都是业障。是善业也障，是恶业也障，但是它有果报。善业呢三善道，恶业呢三恶道。换一句话说，你出不了六道轮回，你有业障，你没有定慧，定慧才能超越六道轮回，才能解决问题啊。因此，佛教给我们说要修净业，净业就是我们不做坏事，做好事啊。我们修善业，修善业而不着修善业的相，那个障就没有了，啊，障就没有了啊。所以总而言之一句话，你要记住，我们日常生活从早晨起来穿衣吃饭、工作应酬，一定要与戒定慧相应啊。假如说戒定慧，你觉得这个三个字太玄了，不太好懂啊，那么我变通一下。啊，你要与清净心相应，啊，心是不是清净？与平等心相应，平等就是没有分别，啊，清净就是不执着。我对于一切事情不分别不执着，了了分明是智慧，不分别不执着是定，啊，与定慧相应，你的生活就自在呀，你的生活就美满了。你的事业一定一帆风顺啊！你做的一定比别人好。那这好的原因在哪里呢？因为你有定慧。是，也就是说，所谓这个业，就是你曾经做过的事，你曾经说过的话所得到的一些个后果。你曾经做了善事呢，会得善果；曾经做了坏事，就会得恶果。也就是说，我们人一定要多做好事。法师，那么这个是不是跟我们一般所说在佛学当中所说的因果关系，是不是也有一些个关联呢？有关联，有密切关联。是，您谈一下因果关系好吗？这个事出世间法，就是世间法跟佛法都离不开因果，啊，佛法也是建立在因果的基础上。你没有因，怎么会得果呢？啊，你比如说我们读书，勤奋读书是因呢。我们拿到学位是果啊，我们勤奋的工作是因呢，我们得到的好的报酬啊，这是果啊。所以事出世间就是一个大的因果，而这个因果它永远是相续的，它永远是在循环的。这个道理我们必须要知道，知道因果相续，知道因果循环，那我们在这个环境里面呢，我们自然就会向着断恶修善啊，因为造因是我们自己，结果当然我们自己也能够预期啊。我造好因一定得善果，我造恶因我的果一定不好啊，不可能是善因得恶果，恶因得善果，没有这个道理啊，这是定律。谈到这个因果，我有点好奇啊。那么我们可以说，我们这一代这一辈子做善事，是为了我们的下一代啊来结善果。那么，如果我们的上一代做了坏事，而我们是无辜的，我们不知道，而由我们这代来承受上一代做的坏事的恶果，那我们该如何自处呢？啊，这个里面的情形就非常非常复杂了啊。要严格的来讲呢，因果是个人自己造，个人自己承受，啊，这个上一代跟下一代呢，只有影响，啊，是间接的，不是直接的，啊，那么由此可知，纵然上一代做的不好，我要认真努力，可以把它改变，啊，
那改变不了什么？是因为你不懂因果的道理，你不晓得这个事实真相，你被环境转了，那就很苦了。就是换句话说，你受它的影响了，你这刚才讲，你还受外面境界影响，你没有定，没有慧眼，如果你能够守住正常的原理原则，那这就是持戒修清净心生智慧，那我就能改环境环境再恶劣，我们有能力把环境回转过来，这个都是事在人为那么这个就是我们讲高度的智慧，高度的智慧一定是依赖甚深的定力妥善的方法。所以社会纵然再恶劣，我们环境纵然再恶劣，没有不能改的。了凡四训就是最好的例子。也就是说，即或是你的上一代做了一些个坏事，那么到你这一代受一些影响，但是如果你自己自身能够佛方面修得很好，禅定慧都能修得很好，还是可以化解掉这个不好的影响的。不错，所以完全还是看自己法师，我知道一般人可能会觉得我只要做个好人就可以了嘛，我何必一定要去学佛呢？那么这个学佛对我们个人呢，到底有什么好处？为什么一定要去学佛呢？这个还是一个误会，还是一个误会。你听我刚才讲的，应当有相当的一个了解。学佛学做个明白人嘛，我做人就好了嘛，我何必做个明白人呢？我何必要晓得宇宙人生的真相呢？我好人就行了嘛。那这样说法这个问题你就能够得到答案了。一定要做个明白人，才是圆满的好人。你虽然是好人，你的好人不圆满，有欠缺的地方太多了如果你有定有慧能够做个明白人，那你是个圆满的好人，就这个意思一般的好人只是普通的好人而已，对，不圆满，不圆满，不是圆满的好人。所以我们要想达到圆满的好人，还是得学佛对。那么还有学佛如果说想要有所成就的话，难道一定要出家吗？那么在家学佛也能够学到有所成就吗？学佛不一定要出家如果说出家的话，这个观念就错误了。出家就像我们世间的行业一样。你喜欢这个行业，你可以选择这个行业所以学佛是任何行业都可以学佛，任何行业都成菩萨，任何行业都成佛，不一定要出家。出家是所有行业里面一个行业，这个行业相当于我们选择这个行业。我喜欢教育，我喜欢教学，我去念师范学校，我将来的时候这个毕业之后呢，我从事于教育工作，那这是个人志愿所以一定要晓得佛法是圆满的智慧，圆满的智慧是表现在任何不同生活方式上，任何工作上任何环境当中，这是真正的学佛，真正在佛法上的成就不一定要出家。如果出家不从事于教学的工作，那就大错特错了。好比你念师范，念毕业了，分发你到学校当教员了，你天天不上课，那成什么话呢？这个是过错你从事于这个行业，就要把这个行业做好，在这个行业当中做所有同行的榜样模范，那就叫佛菩萨。佛菩萨就是世间一切众生最好的榜样。是，刚才法师也提到说，这个学佛我们可以离苦得乐而且这也是我们学佛的人希望达到的一个意境，一个目标不过这个离苦得乐，那么世间人可以说人人都是有苦恼的不晓得在佛法当中是不是有什么比较具体的方法，可以让人帮助我们化解掉这些个苦恼呢？苦恼，佛经上讲了，是从迷失了自己，迷失了生活环境真相里面产生的
因为你不了解事实真相，你天天在打妄想，你的想法看法全都错了，于是你的所作所为也就跟着错了。啊，我们晓得思想是人行为的指导，想错了一定就做错了，做错了那当然你就带来苦难的结果。啊，佛要解决一切众生苦难，一定要先要帮助他觉悟。啊，他真正懂得人生。实在讲，关于这一点，我们现代人不如古人。你看古人他能够安贫乐道，那多快乐啊！而现在人这个欲望没有止境，那你不叫自找苦吃啊！啊，你可以冷静想一想，你每一天这么辛苦的工作，你过的是什么日子？你得到的是什么？冷静想想，自己就会觉悟啊，错了。啊，我在这个学佛早年，有个老和尚给我讲了一个故事，那真实的，是他们小的时候，这是在江苏泰州，有一个要饭的，要饭是很可怜的，他的儿子做生意发大财了，所以这个亲戚朋友都骂他：“你发大财这么享受，你的爸爸在外头要饭，你知不知道？”他当然也很难过，派了好多人到处找，把爸爸找回来了。找回来之后啊，就知道给他这个换上新衣服啊，找人伺候他了。可是他这个老爸爸住了1个月，偷偷的溜到了，又去要饭去了。所以人家问他：“你为什么要勾勾要？”哎呀，他说：“那个多少人受罪呀！啊，拿来吃东西，我不想吃的东西，拼命拿来给我吃。啊，我不愿意穿的衣服拿来给我穿。”他说：“我这个天天要饭，我每一天游山玩水，哎，我饿了偷一钵饭，晚上睡觉了拿个点随地而遇，我过的是真正的生活，过的是自己愿意过的生活，快乐的生活，自在的生活。这个人很了不起啊，他这个观念跟我们世俗观念完全不一样。啊，这个人没学佛，学佛了他也成佛了。实际上呢，他是菩萨，这个乞丐里面的菩萨了。”乞丐里面的觉悟者呀，他表现的是与人无争，与世无求，过的是大自然的生活，跟大自然为伍。哪一个人有这种境界？啊，回过头来看看他儿子做生意的，他简直不耻，他那个过的不是人的生活啊。这个离苦得乐，诸位从这里去想。是。好深的意境啊！那么跟刚才师父所说的笑话里边的这个主角啊，刚好相反的是，有些人实在是人在福中不知福啊。那么其实他的周遭一切都非常的圆满了，但是他就是不快乐，因为他脑子里记得全都是一些过去不愉快的事情，而开心的事他一点儿都不记得。法师是不是请你对这些个人呢，这很想不开的这些人也做一些开示好吗？对，经上讲。凡所有相啊，皆是虚妄。人与人，人与事，都是过眼云烟。何必把这些事情放在心上，跟自己过不去呢？这个是很愚痴啊！一个人要想真正得到快乐，所有一切不如意的事情，所有一切跟自己有个过节的人，你都应该把他忘得干干净净。常常想人的好处，不要想人的坏处，你就快乐了。天天想人家的过失，不想人家的好处，你叫自找苦吃。啊，与人又不相干，与他不相干呐。苦的是自己呀，苦的不是他了。这种人才叫做愚痴啊，在佛经上讲的迷惑颠倒。啊，细细想想佛的这些话，我们应该自求多福。啊，常常啊念人的善处，不要想人家的过失。纵然他有过失，纵然他是个恶人，
我们常存这样的心，有这样良好的这个态度来对他，也能把这个恶人转变成善人，这是无量功德，这是大好事啊！不可以铸成别人的恶行，应当要成人之美啊，我们才真正能够得到快乐。那么，对于一些他没有办法控制自己思绪的人呢，法师是不是有一些个外力的方法，比如说念念什么经文了，可以帮助他开阔自己呢？对，有哪些经文可以念？这一些现象啊，很普遍，我们在国内国外都看到很多啊。而它的主要原因呢，这在佛法讲，他这个习气太深了，烦恼太重了。有的时候明白这些道理啊，境界现前，他依旧不能克服，依旧转不过来。那么佛法的方法很多，你读经，如果烦恼起来了，心不平了，把心定下来，展开经卷，好好的念一遍，慢慢这个情绪就稳定了。所以用读经的方法可以，用念咒的方法也可以。用念佛的方法也可以，方法很多，甚至于不用这些方法，用这个世间你喜欢听音乐，放几曲古典音乐，你专注在听，心也能平下来。这个方法没有一定，你看哪一种方法对自己有效，你就可以试着去运用。总而言之，平息自己的妄想分别。这是最重要的这是我们修行里面中心的理念。法师能不能指导我们一下啊？在家里我们要自修啊，应该念哪些个经文可以帮助我们自修呢？初学一定要从做好人做起这些年来，我们在海内外提倡4好运动教人存好心，做好事，说好话，做好人。好的标准一定是与社会、与大众有利益的，而不是与自己有利益的。如果都想到自己的利益，把社会大众利益的放在一边呢，这就不好了。念念为社会，念念为大众。我自己也是大众之一，大家好，我当然好；我好，大家不好，我还是有灾难，还是没有办法避免所以这个好的标准是为社会、为大众以这个为标准那么要做好人，这是基本的条件从哪里学起呢？过去印光大师一生极力提倡了凡四训学了凡袁了凡是明朝时候的人他这个4篇文章在台湾流通的很广，我过去有详细的讲解有录音带，也有书在流通可以多看看认真的来学习，先做好人，以这个为基础，然后我们再读经，才能够收到效果。那么读经，如果大家没有接触的，那么最好念无量寿经无量寿经的分量不长这个是长短适中，非常适合于现代人。它里面理论、这个方法、境界都相当圆满面面的都说到，是一部非常好的书。无量寿经，无量寿经。法师，我们在念经之前，或是当中，或者之后，有没有什么规矩、什么禁忌？有没有？没有，没有。佛是教学，不是宗教，不是说我们没有规矩佛就不高兴，没有这个道理。佛要不高兴，他就变成凡夫了，他还会起心动念吗？没有这事情。完全不受完全没有，你随时随地你都对，完全没有，只要把心放长放静好，这个大众在一块共修的时候呢，那就必须要有规矩，没有规矩不就乱掉了？是所以大众在一块念经，为什么一定要敲木鱼？木鱼打拍子，
哦，哎，使大家拍接的时候能够整齐，听起来好听啊，不至于乱糟糟的。是啊，所以大众在一起要讲究规矩，个人呢，那是你怎么样自在就可以怎么样去做。还有，我们现在可以发现说，生活周遭啊，可以说是随处可见一些个非常不和谐的气氛，像是夫妻不和的这个比例越来越多，离婚率越来越提高。那么子女不孝的事情也经常的发生，邻居不睦的现象也是随处可见。那么真是处处都显现一种非常不和谐的社会现象啊。法师是不是可以请你为我们这种非常不和谐的大环境来为我们大众做一个开示好吗？必须要找到这些不和谐的因素，然后把这些因素消除，这才能解决问题。啊，而这种因素，它的根源还是在教育。啊，为什么过去这个社会能够安定？能够这个安定呢，能够延续一段相当长的时间，得力于教育。从前教育，它最主要的重点是教你怎么做人。啊，你看古代的这个教学，啊，诸位可以从三礼上能看到。啊，佛家的教学，诸位可以从经论里面呢能看到。它都是教给你，告诉你人与人的关系啊，从这是夫妇的关系、父子的关系、兄弟的关系、朋友的关系啊。那个君臣就是今天讲领导与被领导的关系，他教的这个在中国叫五伦八德，这是教学的重心啊。所以孔子教学。德行是第一了，是做人的根本了，啊，然后才叫言语，啊，才教你办事这些能力，啊，谋生的能力，啊，这些东西都有了，都具足了，才教给你文学艺术，提高你这个精神生活的层面，啊，它有道理的，佛法也是如此，啊，所以这些根本的原因。就是我们今天教育宗旨上偏差了，我们只着重在科技，而没有着重在人文，不懂得人与人的关系。这个是虽然富裕啊，可是其这个人事上的问题是永远得不到解决，啊，困难在这个地方。那么今天补救，那最有效果的方法，实在讲是教育。是百年大计，挽救今天这个社会的危机来不及了，大成经论呢也来不及啊！啊，最有效的方法呢，就讲因果报应，这是事实。如果大家都能够知道，善因一定有善果，恶因一定有恶报，那我们起心动念、所作所为啊，一定会收敛一些，对这个社会的安全呢，会能受到一些效果。啊，所以印光大师叶森呢，他是一个出家人，是个佛弟子，他不讲佛经，不弘扬这个佛的法，去弘扬《了凡四训》，去弘扬这个感应篇，啊，这些东西都是劝善，都是讲因缘果报，非常有道理。啊，所以这个老人真是充满了智慧，慈悲心呢，想挽救这个社会。啊，我们明白这些理论，也懂得这些方法，所以我们也是全心全力在推行。还有法师，我们一般人心存一种恐惧，就是对未来、对往生、对死存一种恐惧啊，是不是？关于生死方面的事情，也请法师给我们做个开示好吗？那么这一方面问题，所以会产生恐惧啊，是对于事实真相完全不了解。是，哎，如果了解的时候，你这个恐惧性完全没有了。啊，佛告诉我们，生命是永恒的，是不灭的。换一句话说，根本没有死这回事情。死是一个
是个妄想。这个身体呀，这个躯壳啊，它不是我啊。大家把这个躯壳当作我，所以产生恐怖了。如果晓得这个躯壳不是我啊，它怎么会恐怖呢？譬如说衣服，衣服晓得不是我，衣服是我所有的。这个衣服脏了，你很喜欢呢，把它脱掉，换一件新衣服。那么这个躯壳也是我所有的，不是我。它用坏了，用了几十年，用旧了，我们也去把它去掉，换一个新的。你要是有这个观念，你不很自在了吗？这是真的，这是事实真相。所以佛讲呢，这个身体不是我，是我所有的，跟衣服一样。那么你要用这种态度来看生死，那你就非常自在了。那么我是什么呢？我是一个佛法讲是真心呐。这个外国人讲我思故我在。这是外国哲学家所讲。我思故我在。那个你能够思想是那个才是你。那个才是你。无形的。无形的。所以我们讲精神呐，讲心灵呐。但是那个是不是真正的我呢？还不是。真正的我比那个还要高一级。但是他能够体会到我思故我在，已经比社会一般人是高明多了。这个在佛法里面，这个概念呢，是在佛经里面是实。实是心的作用，他能够观察到心的作用，没有观察到心的本体。心的本体那比这个更要高一层，那才是真正的我。所以身体不是我。在六道里头，舍身受身呢，被这个东西所累赘呀。这个不是个好东西啊。所以我们对于身也不要过分的爱护它，也不要有意去糟蹋它。你过分爱护错误了，你有意糟蹋也错误了。一切人随其自然，随其自然，能够顺自然呢，是最美满的生活。我们今天讲呢，适应于大自然。这个身体也要叫它回归自然，适应于大自然，这就是最健康的。法师，那么我们人往生了以后到哪里去了呢？这个在用现代科学里面讲呢，就是我们换一个空间。这个佛家讲的十法界，讲六道，讲这个28层天，讲这个佛的世界。用现在科学家来讲的说，就是他生活空间不一样。我们今天生活在3度空间、4度空间，他们到5度、6度，那个到佛的境界的，那是到最高度、最圆满的空间。实在讲就是空间的转换。那么这个意思你要是不太理解呢，你可以像我们在电视里频道的转换，你就比较容易体会了。有没有离开这？没有离开，频道的转换，还是这个荧幕。所以佛家讲这个往生呢，生则决定生，去则实不去。为什么不去呢？你还在这个荧幕上。为什么这生则决定生？频道换了，确实不同的频道。所以用科学的方法呢，可以能够解释。实际事实是如此。也所以佛并不是迷信不是迷信，不是迷信，非常科学的，不是迷信，不是迷信。那么我很好奇人往生以后，长辈了什么往生以后都要超度超度代表什么意义呢？实际上，超度是一个追悼、怀念的意思。是个怀念意思。我们以真诚的心来帮助他。实际上，超度多半是讲他在生前造作许多的业障，业障免不了他要受痛苦。那么我们超度能够帮助他减少一些痛苦。这个道理，《地藏经》上讲得很清楚。所以超度并不是说我们念几卷经他就真得到功德了，没了回事情那经上讲得很清楚，你也体会到这个意思。超度说我们自己好好的修，我们修成就了，他得到福报。譬如说
我们要想光宗耀祖，我认真的努力啊，好好的去工作，将来我在社会上出人头地，啊，变成杰出的人才，我的父母就有光彩了。到任何地方去，哦，是某某某人的父母，得到大家特别的恭敬、特别的照顾，就是这个意思。你没有成就，你念什么经都没用处，必须你自己有成就。所以你自己读经，你要了解经义，依教修行，啊，把自己从一个凡夫能够提升到圣贤的这个地位呀，那你的父母就有光荣了。哦，是某某人的父母，得到社会大众尊敬，超度真正的意义在此地。是，并不是说对他的往生有什么帮助，而是这个就有帮助啊。你说他在天道在哪一道的时候，都会受那一道人尊敬啊。哦，他的儿子是贤惠呀，他的儿子是菩萨了，那得了吗？是这个意思啊。你自己要不能成就的话，你念什么经都枉然。是。那么还有刚才法师提到《地藏经》啊，《地藏经》在佛学当中也是相当重要的一部经文哈。是不是对《地藏经》你也拨一点时间给我们做一个比较详细点的说明好了？哎，在这个佛法的修学，在我们中国呢是很明显的标示出4个阶段，啊，4个阶段。第一个呢就是要从地藏学起，地呀就是表心地，藏是宝藏，我们心里面。心地里面有无量智慧、无量才艺、无量的德能，啊，这是佛讲一切众生呢皆有如来智慧德相，所以我们的智慧能力是平等的，没有高下的，啊，但是现在显露出来，为什么有高下，为什么有不平等呢？就是刚才讲你有业障，那个业障重的人呢，他透出来的智慧就小；业障轻的人啊，他透出来的智慧就比较多一点。所以这不平等呢，是从业障后波、前身，关系在此地。如果业障统统消除掉了，你的智慧德能显现出来，决定是平等的，啊，所以是心地宝藏，要从这里做起。心地宝藏啊，用什么东西来开发呢？用孝敬。所以《地藏经》是佛门的孝敬，啊，一定要从地藏学起。啊，有从地藏这个基础再提升呢，就是观世音菩萨，啊，观世音菩萨就大慈大悲呀，这个大慈大悲呀，是从孝敬里面的开发的。我孝顺父母，孝顺自己亲人，然后我把这个孝敬呢，孝顺一切众生，啊，尊敬一切众生，这就变成观世音菩萨了，啊，所以是这个往上这个推展，啊。那么再一位的是就是文殊菩萨，文殊菩萨表智慧，就是你慈悲对一切众生，关怀一切众生，照顾一切众生，你要有理性，不能用感情，啊，文殊代表理智啊，最后普贤菩萨，普贤代表平等，啊，你的智慧、慈悲、孝敬对待一切众生呢要平等，啊，不能有差别。啊，所以普贤才真正做到大圆满。法师，您刚才提到过说念佛啊，那么我们也在很多场合都可以听到念佛的声音啊，像是最普遍的就是南无阿弥陀佛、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法师念这些佛号啊，到底有什么效用呢？佛法的修学方法呢很多。所谓84000法门，无量法门。念佛呢是无量法门里面的一种。这个法门呢，它的好处就是简单、容易，啊，人人都可以修学。它的理非常之深。那么净土宗是专门提倡念阿弥陀佛，求生西方极乐世界。当然，这些事，不是几句话了能够讲得清楚的。经典分量虽然不多，可是它的义理
非常非常的丰富啊。譬如《阿弥陀经》，这个大家很熟悉的，总以为呀这个经很简单，很容易啊。我过去讲过2遍，后一遍呢留的这个录音带，总共是335个带子啊。你由此可知啊，这一部经并不简单。那么我讲的这么长，几乎讲了1年，是不是把意思都讲完了？没有，只讲到少分而已。可见的经中义理的丰富啊，是不可思议的。但是它的方法简单，可以说是任何一个人，你懂理论也可以，不懂理论呢也行。但是不懂理论的人呢，必须要老实。所以老实啊，你真信、真愿，他也能成就。这个成就是实实在在的殊胜啊，真是可以说是无比的殊胜。不但能超越六道轮回，而且超越十法界啊，所以这个功德殊胜呢，是其他法门呢很难跟它相比的。因此，这个法门呢，是一切诸佛都赞叹啊。古来除净土宗以外，其他各宗派的祖师也带着提倡啊。可见这个法门呢，的确是非常殊胜的。是在学佛当中啊，有很多的门呢，像禅宗、密宗，还有刚才法师讲的净土宗啊。那么也有人强调是禅宗、密宗双修，那么也有强调是禅宗、密宗、净土宗3修。那么法师，您告诉我们到底怎么修才好呢？实在讲呢，如果要想我们在这一生短短期间当中得到最殊胜的成就，必须是一门深入。因为你的心呢容易静，你学2样、学3样啊，你决定呢比不上那个专一的人啊，就好像打仗一样。你把这个兵力集中在打一点呢，你很容易突破；你要把它分作3个点去打了，你的兵力已经薄弱了，你未必能攻得下来。道理是一样的，啊，所以虽然有人提倡这个2种的共修、3种共修啊，你仔细去听听他所讲的，对什么人讲的，他有不得已的苦衷。譬如说叫你禅净双修，一定是对参禅的人。他那个禅不肯放下，而且看到他禅决定不能成就，啊，所以劝他：哎呀，你禅净双修更好啊。也就是说，那一半你不能成功啊，这一半还有希望，意思在此地，啊。那么禅净密3修啊，用意也在这个地方，所以你才晓得说那个话的人，他有不得已的苦衷。实际上呢，你要是真正听话的呢，他决定叫你一门深入。啊，这个一门是以净宗的时候是最有把握，最容易成就，啊，禅跟密都不容易。是，今天到现在为止，法师可以说给我们开示了有将近2个小时的时间了。各位观众，如果您今天收看了我们的节目，那么此刻您一定觉得获益相当的丰厚。经过法师这么详细的开示之后呢，也相信各位朋友，您对于佛教的意义也有了一个非常明确的认识。其实佛教呢，它并不是宗教，而是一种至善圆满的教育，而且呢，它也绝对不是束之高阁、让人膜拜的，而是呢，与你我的生活紧密结合在一起的。各位观众朋友，如果你想对佛教做更进一步研究的话呢，那么有一本书介绍给您，叫做《认识佛教》。这是净空法师在前几年在美国迈阿密演讲的时候所做的开示，而各地呢也都有流通。我想您可以找来看一看。今天我们的节目就进行到这儿结束了，非常非常感谢净空法师的开示，那么也谢谢各位观众的收看。
各位观众，今天我看到同学们提出一些修学上的问题，我们利用这个时间跟大家做一个简要的说明。第一个问题，也是多数人都有的共同的问题。它是我们常见有许多佛菩萨的形象供奉在寺院或者是家庭之中，供接大家了膜拜。那问题是问了，这个供佛菩萨形象及拜佛菩萨的意义到底在哪里？那么拜佛菩萨与拜神有什么不同？我们应当用什么样的心态来拜佛菩萨以及拜神明才是正确的？这个问题我想是一个相当严肃的问题，因为迷信带给社会是负面的影响，敬天敬神在中国是几千年来的习俗，对于社教它有正面的作用，决定不是迷信，这是我们必须要辨别清楚的。佛法是私道，它不是神道，所以佛教是教育而不是宗教。那么在佛教里面，可以说是在几千年前他就懂得艺术化的教学，所以我们在寺院庵堂之中所看到的佛菩萨的形象，有塑像，有彩画的，形形色色，种类甚多。在佛经典里面，佛曾经说了一部万佛明经在台湾过年期间呢，还有不少道场拜万佛。在这一部经里面，佛给我们讲了有1200多佛号诸佛名号，那菩萨还不在其中。那么佛告诉我们，这许许多多的佛号都是我们每一个众生自性本具的德能。我们举几个例子来说说，大家就晓得了。譬如释迦牟尼这个名号，这个名号是梵文音译过来的。释迦是仁慈的意思，翻作能仁；摩尼翻作寂灭，就是清净的意思。那么由此可知，仁慈跟清净是我们自性本具的德能。那么这个德能呢，一定要用这个名号把它显示出来。我们听到这个名号了，就要知道我们处事待人接物要仁慈，对自己要清净以清净心对待自己，以慈悲心对待别人，这就是释迦牟尼的意思。所以听这个名号或者见到释迦牟尼佛的形象，提起我们这一个
观念，这就是教学啊，这是艺术的表法啊，用这种方式时时刻刻提醒我们信德不断向外流露。菩萨的名号是修德啊，也就是佛菩萨是我们本具的这个德能，本具的德能现在我们迷失了啊，并不是真的失掉了，是迷了。迷了之后啊，这个自信的信德就不能现前。譬如我们本来是慈悲的，是大慈大悲，现在我们对人对物啊，一点慈悲心都没有了。啊，我们自信本来是清净的，现在一天到晚是妄想纷飞，啊，妄念不断，带来了无尽的烦恼，啊，这就是我们信德丧失了，啊，迷失了。怎样才能恢复呢？那一定要靠修行。所以菩萨代表是修德，啊，就信修不二啊。修德呢，也是无量无边啊，因为我们迷得太广了，迷得太深了，因此这个修德的方法理论呢，也就无有穷尽了。那么代表修德就用菩萨，啊，代表信德呢就用佛，所以诸佛菩萨名号形象都是启发我们信修的作用。我们供奉佛菩萨形象，目的在此地。这是我在过去讲习当中常常跟大家说明的。我们佛教徒、佛弟子供养佛菩萨形象啊，不外乎两个意思。第一个意思是纪念的意思，佛是我们根本的老师，我们接受他的教育，得到这个教学的殊胜功德利益，对于创始的这个老师，我们总是感恩，念念不忘，所以这是属于纪念的意思啊。所以返本报时啊。第二个意思就是要向他学习啊，所谓是见贤思齐。我们见到形象，我们要学他；听到这个名号，我们也要学他啊。这是我们供奉佛菩萨形象啊应该有的心态。我们懂得它真正的意义是在此地，所以这种供奉决定不是迷信。诸佛菩萨很多啊，譬如我们供养地藏菩萨，地藏菩萨是代表孝敬，孝亲尊师啊，所以看到地是心地呀，藏是宝藏啊。我们每一个众生心地都具足无量的智慧，无量的德能，这就是地藏的意思啊。所以供奉佛菩萨形象呢，要开发我们自信的心地宝藏。用什么方法来开发呢？用教育啊，用教学。而教学的根本就是在孝亲尊师啊。所以《地藏经》啊，是我们佛门的孝经啊。学佛从哪里学起？从地藏学起啊。这是供奉地藏菩萨的意义，并不是说我供奉地藏菩萨，天天拜他，天天供养他，他就来保佑我，那你就是迷信了。哎，你的信德永远不会现前啊。那用什么样的态度呢？要学习地藏菩萨啊。《地藏经》里面讲的理论，讲的方法，理论要彻底明了，方法呢要切实去做到。这就是地藏菩萨真正加持我们，真正保佑我们。可见的，如果我们不明其理，不依照方法去奉行，那是迷信
那是丝毫利益了都得不到，不但得不到反而有过失，这个过失从哪里来呢？过失是把佛菩萨当作神明来看待，去贿赂他，巴结他，以为就能够保佑自己，这个是谈条件的，所以把佛菩萨了当作贪官污吏来看待，你想你这种心态就是罪恶，所以这是我们不能不明了的，决定不能够有错误这个错误真正是差之毫厘，失之千里。至于拜神，拜天神天地鬼神，这在中国古礼上都有，这个是修敬我们对于天神鬼神呢也毫无所求毫无所求。为什么要拜他？我们要尊重他，我们要尊敬他敬这一个字是信德怎么样培养这个信德？怎么样把这个信德发扬光大？我们对于天地鬼神这份恭敬，要把这个恭敬心用来对一切人、一切事、一切物，这就对了所以这个是古时候祭祀天地鬼神真正的意义，都是属于教学绝不是有求于鬼神这个是有求于鬼神呢，这个是一个错误的观念在古时候最初这个祭祀意义里面呢没有我们一定要认识清楚。那么第二个问题他问的是常见有许多人买这个鲜花水果这个贡品或是在寺院或是在家庭当中供养，这个与科学家所发现的与他们所说的相应，能讲得通那么净宗法门里面又有所谓的往生，也有人问我古大德所讲的生则决定生，去则实不去，那到底有没有往生生则决定生，去则实不去。为什么实不去呢？你并没有离开这个法界嘛。为什么说生则决定生呢？你的时空转变了。假如这桩事你还是模糊不清楚，我们可以用电视来做比喻。电视的荧幕就那么大那个荧幕里面，这边是台湾，那边是美国。你看到这个人提了包上飞机飞到美国了真的离开了那个地方，美国警戒线前了到美国去了没？去了决定去了。有没有离开这个荧幕？没有那么换一句话说，频道的转换我们现在这个频道是娑婆世界，是这个地球频道一转换呢，就转换到极乐世界阿弥陀佛的国度了还在这个画面上，还在这个法界里面。所以从一真法界来讲呢，没有来去从这个往生来讲呢，那频道的转换那是真的，那不是假的这个十法界就是10个不同的频道虽然不同频道都在这个法界里面，也就是都在这一个一块银幕之中，没有离开这个银幕诸位从这个比喻去体会你对于这个事实真相多少能够理解一些然后才知道我们要不要求生净土，决定要求生。
唯有升到西方极乐世界，我们才能够突破无限的时空维次。这个是科学家一直到今天没有办法突破的。他们晓得，如果能够进入到4度空间、5度空间，就能够回到过去，又能够进到未来。这是事实。那么欲界天、色界天、无色界天，他们的维次跟我们就不一样了。在他们那个境界里面，他们知道过去，他们也知道未来。他们可以化身在过去世，也可以应身到未来世，真的得大自在了。所以佛经里面所说的种种境界，逐渐呢被现代科学所证实了。科学家了解这些事情事实真相，但是不知道其所以然，也不知道用什么方法能够突破，能够进入这个境界。但是佛法呢就高明了。佛法明了其所以然，也知道用什么方法去突破。所以我们对西方极乐世界就肯定了。那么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是不是消极呢？不是消极。你要说它消极，说它是逃避现实，那就完全错了。这是浅见呐。无量寿经，佛特别说明，这个经非是小乘呐。它不是小乘经它大乘经不但是大乘，大乘当中的大乘，一乘当中的一乘，究竟了义的经典，所以才被十方一切诸佛赞叹，一切诸佛宣扬这是事实的真相。哪里是逃避现实呢？到西方极乐世界不是去享乐的。如果你还有享乐这个念头，这种妄想，西方世界你去不了的。西方世界去的条件是心静则途径。念佛是一种方法了。必须达到一定的标准才能往生。标准是什么？标准是心清净用念佛的方法修清净心。清净心得到了，这才有能力有资格往生净土。如果清净心得不到，妄想分别执着依然存在，你一天念10万声佛号也没用处。正是古人所说的喊破喉咙也枉然。为什么呢？就好像那个念书的人一样，学生念书很用功，拼命念书，一考试都不及格。那有什么用处呢？所以要讲求成绩，要讲求实效这个实效弥陀经上的标准是一心不乱。我们用什么方法达到一心不乱呢？用智持名号的方法。这是弥陀经跟无量寿经都提倡智持名号。用这个方法达到一心不乱。升到西方极乐世界是求学那个地方是学校到那个地方去
完成学业。到那个地方去做佛，真的是成佛了。成佛是什么？成就究竟圆满的智慧啊，学到一身的本事，无所不知，无所不能，然后你才能够在尽虚空变法界帮助一切苦难众生啊。这就讲佛度众生，度众生就是帮助一切众生，帮助这些众生破迷开悟，帮助这些众生呢了解宇宙人生的真相。这就非常有意义了，啊，这个就真正有价值了，啊，这一生就没有白过，啊，这一生呢就过得非常充实啊，充实，价值达到真正的圆满，一定要念佛求生极乐世界，啊，这个话绝对不是骗人的，啊，是一切诸佛了肺腑之言呐，啊，无比的真诚恳切来劝导我们，啊，佛对我们有什么要求呢？什么也没有啊，不需要我们恭敬他，也不需要我们供养他了，没有条件的、无条件的。那个话是真话了，不是假话，啊！凡是说假话、欺骗人的，他总有目的，总有企图。诸佛菩萨对一切众生没有任何企图，没有任何条件，这句句是实话。好，今天讲到这个地方，时间也差不多了啊，谢谢诸位。各位同学，今天我们利用这个机会，与大家谈一些实际修学的问题。在近来啊，有一些人告诉我，员工很难带呀，做老师的抱怨着说，学生不听教诲；许多做父母的也常常谈到小孩不听话。那么这个问题确实是严重的问题，而不是一家一个人的问题。现在几乎是个社会问题，不仅我们的社会有这些现象存在，我们曾经走遍了许许多多国家地区，
普遍的存在了这些严重的问题，许许多多人都感觉到忧虑。这个问题究竟如何来解决？他们问到我，我也觉得这个问题是非常严重，也是一个严肃的问题。这是社会严重的病态，我们必须要了解这个病源呢是怎么产生的，如何来治疗。儒家曾说所谓君不君，臣不臣，父不父，子不子。这个社会必然大乱。这几句话简单的解释，古时候讲君臣，现在所谓的领导与被领导。一个公司行号的老板是领导人，他的员工就是被领导的人。为什么员工不听话呢？那么做领导人应当认真的去思考，在今天这个社会，我们晓得团结就是力量。我记得在1983年，我在纽约讲经，一些美国的朋友跟我开玩笑，他说：“现在西方人几乎都能够肯定，中国人很聪明。如果世界上这些人来比，一个一个比呀，这中国人应该算第一了。但是两个比呀，他那一算犹太人第一。如果是3个人相比呢，他们承认应当是日本人第一。”然后他用一种讽刺的口吻跟我说：“你们中国人为什么不团结？”这个意思是，中国人聪明智慧是世界第一流的，可惜他不团结，只为自己，不晓得为团体。我听了他这个话，我笑了笑。我说这是上帝的安排。我这个答复他是出乎他意想之外的，他没想到我用这个口吻答复，他感觉到很惊讶，他反过来问我，他说为什么？我说中国人要团结起来，你们还有饭吃吗？于是大家哄堂一笑把这个话题就转移了。虽然是一个玩笑的话，这个里面我们细细想起来，它有很深的道理。为什么今天日本战后这么一个衰弱的国家没有多久就能够成为世界经济大国？道理在哪里？西方人总是想不透。实际上
很简单，他们真正做到了领导与被领导密切合作的关系。你看看，世界上许多地区、国家，员工对老板不满意了，往往就罢工抗议，彼此双方都蒙到重大的损失。我们没有看到日本人罢工，日本人员工对老板有没有意见呢？也有，他们有意见，就是在头上扎一块白布，表示抗议，工作依旧照常。这就是领导与被领导成功的例子。这个老板看到员工有意见了，立刻很认真的要召集这个员工来开会，来讨论，认真的为他们解决问题。所以彼此双方都能够蒙利，而不受损失。这个道理西方人一直到今天还没想通。怎么能跟日本人抗衡呢？日本人这套技巧从哪里学的？给诸位说，从我们中国学去的。这就是儒家所讲的君君臣臣父父子子，他懂得这个道理，他把这个道理能应用在生活上，应用在工作上，应用在商场上，他成功了。我们体会到这个道理，就不难想象今天社会的问题。儒家教人，虽然他是教领导的人，要做君、做亲、做师，在抗战的时候，我们在南方还看到许多平常百姓人家堂屋里供的祖宗牌位，上面写的是“天地君亲师”，在南方相当的普遍。这是我们儒家深厚的教育，教人做君、做亲、做师。我们佛门里面讲三宝，我觉得这三个字是治世的三宝。在现代这个社会，我们应当要普遍的来宣扬。君是一个领导人，被领导的这些员工，你要有亲心待他们，把他们看作自己的兄弟姐妹儿女，你要关怀他，你要爱护他，你要帮助他。这个员工产生感恩戴德之心，把老板当作自己的亲人，当作自己的父兄，这个情形就不一样了。不但呢要用亲心关怀他、对待他，还要用私心呢教导他。这个师是老师啊。你这个老板是员工的父母，也是员工的老师。父母对待儿女这恩呐，老师教导学生威严呐，恩威并施啊。你要真正去教导他，使他的技术日新月异，
不断的向上提升，他的技术提升了，你的这个工商业了，也就水涨船高啊，也就进步了。所以领导这个军如果只做到他领导的成分，没有亲的这个亲情，没有这个私心做老师的这个心你只做到1/3了，另外2/3你没有做到，你怎么会不出问题呢？所以军情司这个3宝要合一才行。那么你的领导的问题就解决了。日本人做到了，我们为什么做不到？同样的道理，现在家庭出问题了，子女不听话，不听教，道理也不离开这个原理。做父母对待儿女，你是亲情你只做到这一方面，你没有私心，你没有君的这个心，你也是这个做父母只做到了1/3，你缺了2/3，你的家庭问题出来了。所以父母怎样把儿女教好呢？你要领导儿女怎么领导呢？你要做儿女的榜样。小孩看大人的样子你自己不正，要求他正，这做不到的事情所以你要领导他，你也是儿女的老师是他的老师你要教导他，你不会教，你自己本身要学教学相长于是你做亲，同时你也做君，你也做师，你的家庭就美满了，你的问题就解决了试问问你今天做父母的，你有没有做君做师的这个理念呢？有没有这个做法呢？他说没有，那没有，难怪你家里出问题同样一个道理，学校的老师现在教学困难许多中学的老师学佛的这些老师们见到学生难教难在哪里呢？也是你这个做老师的也只做了1/3，另外2/3你没能做到，不但没做到，你想也没想到你是一个老师，你对待学生呢，你对他要有亲情你是学生的领导，所以我们任何一个身份，任何工作岗位，大家都能够懂得做师、做亲、做君，君亲师3个合成一体，我们做人才能得到圆满，才能收到良好的效果无论在哪个工作岗位也有人来问我，他说法师你讲这个话不错，我不是老板，我是员工我员工怎么能做到君亲师呢？员工一样做到君亲师你虽然不在这个岗位上不在工作岗位上，你要有这个意愿换一句话，我是员工，我要做这个大家所有员工的榜样，
做个好样子给他们看，这就是做君这个理念。我对于所有同仁，我们都是员工，我对他们关怀，我对他们照顾，那你就是有亲心的，做亲的心我所懂得的技术，我很乐意的帮助他，教导他们。虽然他们比我懂得多，但是也有我懂得他不懂得的。那么这就是做师的心由此可知，任何一个人，无论你过的是什么样的生活，无论你是什么样的身份，什么样的工作，这个君亲师你都能做得到人人都能做到，我们这个社会就健全了，所有一切弊病都能够消除这是一个健康的社会这是一个和睦的社会，是一个繁荣兴旺的社会，彼此能够共荣共存。这是讲的我们在这个形态上要做到这，内心里面要具足三德。我们佛法里面讲，觉正净是三宝，我把这个三宝拿到此地来做三德。我们内心对人、对事、对物，觉而不迷，正而不邪，心地正大光明，正知正见，心地清净不染，里面有三德，外面显示出三宝。中国古人所谓的做天地完人完人就是没有一丝毫欠缺，真的是可以做得到中国古人所讲的完人，就是佛家所讲的佛菩萨。佛菩萨就是最完美的人，这样才能够把现代社会这个弊端、病态能够挽救因此，我们的教学一定要有很简单、很明确的目标。这个教学并不是限定佛教的教学传统的教学，或者是现代学校的教学，我们要把它变成社会大众之教学。希望每一个人都能够体会到现实的状况，都能够发心修觉正净，做君、做亲、做师。在近几年来，我们在各地方弘扬佛法，佛法的内容实在是太广大了。古人有所谓一部24史，不知道从何读起。
佛家的大藏经几乎是10倍的24字。我这是很保守的说法了。实际上呢是超过很多豪如烟海的经典，我们从哪个地方下手呢？不能不掌握到纲领，找出它的方向，以很短的时间收到修学的效果，对于我们才有好处才有利益了。佛陀非常慈悲，他将他一生所说的已经归纳成好几套的纲领。这个里面有简有繁，譬如三学三会，这个很简单，虽然简单的，里面意思太深我们晓得戒定慧三学，闻思修三会，只知道这个名相这个名相里面所含的甚深的意趣，并不了解，因此听了不得受用，想去学依旧找不到门路。比较容易体会的纲领，像三福、六合、六度、十愿，这个都是世尊为我们归纳的这个纲领原则。所用的文字，我们讲是佛学的术语，解释很费事。这个境界也非常广大。你比如讲一个布施，在《华严经》第6回向章里面，就讲了100多种布施。可见的，它不是简简单单的，像我们一般看到这个2个字，自己想象的那差远了。于是，我自己将修学的心得了，我也把它归纳为10条，20个字。这个呢比较容易懂，也容易记忆这20个字10条是真诚、清净、平等、正觉、慈悲。这10个字5条存心这些年来我在海外提倡4好。4好第一个是存好心，好的标准是什么呢？真诚，不自欺，不欺人。现在在这个社会，能做到这个人，做到这一条的不多，但是我们要晓得，一定要做到。你要想真正离苦得乐，真正要想过到幸福美满的生活，没有别的，以真诚心处事待人接物。
然后才真正做到福娘无愧呀！啊，上对得起天地呀，下对得起一切众生呐。这种心情多舒畅啊，多自在呀！啊，那么由此可知，以虚情假意对人，纵然不像佛家讲的忏悔，自己还是有良心的，不知不觉当中啊，受到良心的谴责，你的心不安，睡觉都会做噩梦啊。这种苦从哪里来的呢？从一个虚假对待一切众生而产生的结果。所以，所作所为呀，真的叫得不偿失啊！为什么不用真诚待人呢？啊，第二呢，一定要修清净心啊！现在大家知道，这个地球自然生态已经被严重的污染了。科学家给我们提出警告，这种污染如果不能够立刻把它终止，他们的预言50年之后，这个地球上就不适合人类生存了。这是一个严重的警告，有科学的根据啊！为什么今天环保、防止污染得不到效果呢？啊，世间人所见的是在讲，只是看到外表啊，其实比这个污染更严重的是人心的，心地的污染、精神的污染、思想的污染、见解的污染，这还得了吗？内外都有严重的污染。科学家说，50年地球不适合人类生存，我看这个时间说的太长了啊！所以我们今天的教学，我们今天的宣导，要以清净心摆在第一啊！这是环保，这是防止污染啊！从保护我们清净心做起，一定要守法，一定要修定，要修慧啊！心清净，我们身就清净；身心清净啊，外面环境就清净。这才是我们讲环保是从根做起啊，才能收到真正的效果。每一个人都关心自己的健康、快乐、长寿啊！健康、快乐、长寿从哪里得到？给诸位说，从清净心得到。啊，有许多同修，海内外都有，啊，特别我在日本，啊，他们都来问我，他说：“法师啊，你平常用什么东西来保养啊？吃什么样的补品啊？啊，你的身体这么健康，精神这么好啊？”哎，我告诉他，我说我有一个最好的补品，他什么东西啊？我说台湾自来水公司的自来水。啊，我除了一般普通的饮食，我的饮食随缘，不麻烦别人。人家给我什么我就吃什么，吃的简单，吃的很少。我不吃零食，不吃一切的补品。啊，那些补品啊都有副作用啊，
你看有钱的人家、富贵人家，天天补出一身的毛病出来了。要知道什么东西是最补的、最营养的呢？心地清净，心里面没有烦恼，没有分别，没有忧虑，没有牵挂，你说多自在呀！这个多快乐啊！所谓人逢喜事精神爽啊，这种喜悦是从内心里面流露出来的。世间人这个喜悦去找快乐上找刺激呀，那个找刺激呀，就等于打吗啡呀、吸毒一样啊，那是不正常的快乐啊。正常的快乐是从清净心里面呢生起来的，这是真乐，这是真正的滋养。所以佛门里面讲修禅定，定功深的人，禅悦为食。这个食是个比喻，就是营养。禅悦是最殊胜的营养。也禅悦就是清净心当中升起的喜悦。佛家常讲法喜充满。你要能够得法喜，那你就快乐了，你就会健康，就会长寿了。我们要明白这个道理。其次要修平等心，我们待人对自己要亲近，对人要平等。不要有分别，不要有高下，不要看到富贵人我们就特别尊重一下，贫贱人我们就瞧不起他，这种歧视是错误的。应当以平等心待人，觉悟，以觉悟的心对待一切事，正觉对事，以大慈悲心关怀一切众生，照顾一切众生，帮助一切众生。看到别人，就跟看自己没有两样。他只要肯接受，我们就全心全力的去帮助他。这个5条就是好心存好心一定要做到这个5条：真诚、清净、平等、正觉、慈悲。有好心呢，我们当然就能做好事了。好事，穿衣吃饭都是好事。只要与好心相应呢，都是好事。与好心不相应呢，这个事就不好了。所以后续有5条就是做好事、说好话、做好人。这个5条是看破放下，自在随缘念佛。看破是学问，放下了是功夫。所谓看破，就是对于宇宙人生的真相。宇宙是我们生活环境，从贴身的一间汗衫，到无穷的广大宇宙，都是我们生活环境，是我们生活的空间。人生呢，就是本人。换一句话说，我们认识自己，认识自己生活的环境，知道我跟人的关系，我跟万物的关系，我跟大自然的关系，我跟天地鬼神的关系，
我搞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啊。这样啊，才能真正放下。放下的什么呢？放下一切妄想、分别、执着、烦恼、忧虑、牵挂，统统都放下了。这才能真正得到清净平等觉。啊，如果你还有妄想，还有分别执着，你的心怎么能清净？怎么能平等？怎么能开悟？啊，那么由此可知，我前面所讲四句的好心呐，是我们的真心呐。佛家讲的真如本性，人人都有啊。可是这个好心现不出来，这叫有业障了，业把它障住了，障碍住了。什么方法把这个障碍除掉呢？看破放下。啊，这四个字是真实的智慧呀。释迦牟尼佛当年在世，讲经说法49年，当中他用22年的时间讲般若。般若的内容说的是什么呢？就是教给我们看破放下。他说的东西很多啊。这一部般若讲了22年，由此可知，般若是整个佛法的重心、主要的部分。般若是智慧呀。你有了真实的智慧、高度的智慧、圆满的智慧，你把所有问题呀看清楚了，所有的问题呀都明了了，然后处理当然就容易了。所以佛法是高度智慧的方法，佛学是圆满智慧的学问。怎么能不学呢？不但我们一般人要学，实在讲，连所有的宗教徒都要学佛。啊，这个话不是开玩笑的话。我在很早，民国56年，在辅仁大学讲演的时候，啊，他们学校请我，我那个时候一看，这个座位前2排呀。都是一些神父修女，我看得高兴极了，我就劝他们学佛啊！啊，我说你们信仰这个天主教，啊，上帝是你们的父啊，你们跟上帝是父子关系呀。你来学佛，你跟释迦牟尼佛是师生关系，没有冲突啊！啊，这些神父们听了都笑起来了，这是真的。啊，去年年初，我在澳洲布里斯本，啊，参加他们少数民族一个论坛，这里面有14个宗教团体，啊，他的主持人是他们的局长，是犹太教，他是以色列人，啊，入籍在澳洲，他邀请我看到这么多的宗教领袖，太难得了，啊！我把佛法跟他们说清楚，佛教是教育，不是宗教，啊，超越种族，超越国界，超越宗教。佛法修学智慧呀，你们任何一个宗教，任何一个宗教徒，问问你要不要智慧？啊，大家都要智慧，要智慧到哪里学？到佛门里面来学。啊，这个里面有究竟圆满高度的智慧，能够帮助你解决问题。啊，我曾经有一度在这个天主教多玛斯修道院，他们办了一个
东亚精神生活研究所，这个学生是神父跟修女，算是一个研究班。他请我讲佛教精神生活，我说很可惜呀，如果叫我来给你们讲圣经讲那个，那就有味道了，替你们真正解决了问题。所以智慧无论应用在什么样的生活上，应用在哪一种工作、哪一种学术、哪一种科技，都是达到尖峰啊！这是我们必须要认识清楚的。你要想得到这个智慧，佛说了，智慧是一切众生自性里面本来具足的，不是从外来的。只要把你的障碍去掉，去掉障碍的方法就是看破放下，认清事实真相，把你业障放下了。什么是业障啊？妄想是业障，分别是业障，执着是业障，烦恼、忧虑、牵挂都叫业障。你们明白这个东西是业障？学佛的同学，你们想想，你们去拜个忏、念个经，业障有没有消除呢？你想想看，你拜了忏、念了经，是不是你的妄想、分别、执着就少了？你的烦恼、忧虑、牵挂就没有了，那很有效。你忏悔没错，真的业障铲除了。假如你天天做这个形式，你的这个烦恼习气还天天增长，你就要觉悟了，你就要反省了，你的业障没消除啊！不但没消除啊，天天在增长。这个不能不知道，不能不清楚啊！所以修行关键总归结起来，我们用现代这个话，大家特别容易懂，就是看破放下。那么做到这一点呢，看破，你学问成就了；放下了，功夫成就了。于是你的生活就得大自在了，所以底下是自在随缘，自己得大自在呀！我想不少同修念过心经，你看心经一开端，观自在菩萨，那就是观世音菩萨了。观世音菩萨自在呀！他为什么自在呢？前面有个观，观就是看破。观是观照照见的他能看破，看破的人一定放下，他得自在那么他的生活随缘呢，决定不攀缘随缘的生活太好了。随缘用现代的话来说，顺应大自然。换一句话说，我的生活是顺着自然生态的生活，这是最健康的生活。现在人不懂我们中国古人懂你看我们读《礼记》，读《月令》月令是讲饮食起居哪一个月吃什么样的蔬菜，吃什么样的东西，月不相同什么道理呢？顺乎自然，这一个季节生长的这些东西，我们吃这个季节的，那就是最健康的。所以夏天热天你要吃热的东西，对你身体健康，跟大自然相应冬天呢，你要吃冷的东西，与自然，所以冬天吃的东西凉性的。你们看看大白菜、大萝卜，冬天生长的凉性，热天生长的菜热性。
现在人哪里懂得？热天要吃冰，冬天要吃火锅，糟糕啊，吃出一身毛病出来了。为什么呢？它不是顺乎自然，它是跟自然呢违逆了，所以一身的毛病出来了。外国人不懂，情有可原呢。现在中国人不念古书啊，我们中国历史渊源久啊，最懂得养生之道所以你读古人说，我们佩服的五体投地生活饮食起居顺乎自然，这是最健康健康长寿之道从这里来的呀，不需要靠什么补品每一个季节所生长的这些植物就是最好的补品。我们的工作也要顺乎环境，顺乎自然我们的情绪也能顺乎这个自然四时春夏秋冬四时，这叫随缘。普贤菩萨行愿品里面教给我们，恒顺众生，随喜功德随缘当中才能真正得到法喜，才能成就真实的功德最后我们用念佛这个法门把它总收了我说的这个10条，诸位一定要知道，每一条里面都圆融含摄其余的9条，10条是交错的，10条是构成一体不是10个个别，每一条里面都去做了10条，然后你才懂得我讲的念佛什么叫念佛念，你看看中国的文字念呢是上面是个金，下面是个心这也是个会意的字。什么叫念呢？现在的心。佛家讲现前一念，就是说的这个现前呢一念的心，这是念的。现前这一念心中有真诚，有清净，有平等，有正觉，有慈悲，有看破放下自在随缘，这叫念佛了。这个10条就是佛真诚里面真诚，什么叫真诚呢？清净平等正觉慈悲，一直到看破放下自在随缘念佛，这就是真诚所以每一条里面都圆圆满满具足其他9条。华严经上讲一即是多，多即是一，一多不二维摩经里面讲入不二法门你怎么会不自在呢？你怎么会不快乐呢？你要契入这个境界，你自己会深深感触到，我是这个世间最快乐的人，我是世间最幸福的人如果你生于富贵，你是富贵里面快乐的人；如果你生于贫贱，你是贫贱里面最幸福的人。快乐贫贱不分贫富不分贵贱它是平等的富贵贫贱这个现象从哪里呢？因果上得来的我们看到人家有钱发财了，他前世修财布施
他得到这个果报理所当然的。我今天没有他的财富，我前世没修嘛，我没种因嘛，这一生当然没有果报嘛。可是我虽然没有修财事，我修了法事我现在有聪明有智慧或者有修无为布施，他今天健康长寿当然，佛勉励我们3种因都做你这个财事、法事、无为事，你都修，你的果报就圆满你的这个财富、聪明智慧、健康长寿，你都能得到，那当然是最圆满的。如果没有真正善知识开导，我们怎么会晓得呢？所以世间人修因呢不圆满，有他的道理，他没有了解事实真相唯有真正契入佛法的人，他懂得他知道修善因呢，将来一定能够得善的果报所以念佛，念佛就是念心就是念心我们前面这个5条，刚才讲了存好心这个看破放下、自在随缘念佛，这就是做好事、说好话、做好人，我们的4好才真正落实了。4好不是一句空泛的口号它是非常具体的非常实在的，确确实实落实在生活层面上、工作层面上，落实在整个的社会我们希望社会能够得到祥和，消除一切这个戾气能够达到共存共荣、互助合作这一个理想的目标。今天呢就介绍到此地谢谢大家。各位观众，大家好。今天张居士告诉我一桩事情。他说，最近台北学校的联考，许许多多的考生呢，到文昌帝君神像面前呢去祈福这个供养剧里面呢，千奇百怪那么由此可知，这个社会上迷信的风气非常的浓厚。这个现象到底好不好？实在说，这是一个社会问题。不但学生迷信，受过高等教育，许许多多的知识分子，口里虽然常常说到要破除迷信，
要学习科学，可是，在他们生活表现出来的，依旧是深度的迷信。学生考试要去拜文昌帝君，大概文昌帝君呢是主管教学、主管呢考试的。这个社会大众啊，特别是现在民主制度之下，我听说许多参加选举的啊，选市长也好，选议员也好，都选黄道吉日去拜神啊，祈福，希望神明保佑他能够高票当选啊，这些举动啊，实在讲都充满了浓厚迷信的色彩。这种祈福能不能得到效果呢？给诸位说，完全不能。精神、时间、金钱都是浪费掉了，于事无补啊！实在是，印光大师在清末民初对于这种迷信的习气，就有很深刻的观察。他老人家恒顺众生，知道大众有这些祈求，有这些必要，所以竭力的提倡因果之说，希望大家明了因果的道理，了解因果的事实，都能够种善因，得善果，破除迷信的观念。于是特别提倡《了凡四训》、《安世全书》、《感应篇汇编》这三种书，当时金大师极力的提倡，翻印的册数数量超过一切佛的经论，而对于社会地区也产生了很好的效果。毕竟是在那个时代，资讯不发达，传播的工具还没有发明，所以普及的效果就受到很大的限制。我们明白这个道理，认清事实真相，要想帮助这个社会端正风气，破除迷信，我们必须继承老法师的理念，效法老法师的精神，把这一份工作
全心全力借着现代的高科技，普遍对全世界来宣扬。如何使我们能够真正做到有求必应？这一句话是佛门里面早年就提出来，这个佛事门中有求必应啊。但是这种祈求有求的理论，有求的方法，如理如法之求啊，一定得到圆满的效果。如果说是违背了理论，不懂得方法，那你的求愿是不会达到目的的。也就是说，你所求啊，不能如你所愿。因此，这个道理我们一定要懂得，要透彻的懂得。那么，这个三部书，我们过去都曾经讲过，《了凡四训》录音带以及讲记，这些都出来了。而文昌帝君阴骘文是在《安世全书》里面，占全书的分量啊是1/2啊。在台湾流通的《安世全书》啊是精装一本，上下2卷啊，也有分作4卷的。那么前面2卷是文昌帝君阴骘文的详细讲解，而且举出古今许许多多的公案来证明。原文字数不多，还不到600字，但是它的详细说明以及印证的文字是非常的丰富啊，有几十万字之多。另外，《太上感应篇》本文只有1300多字啊，也不算多。可是它的讲解说明以及引证也是厚厚的一大册啊，大概有20多万字的样子，非常丰富。这3样东西是人生必读啊，不能缺少啊！在近几年，有一位王警官啊，他来见过我，我跟他也很熟悉啊。他发了大心，想成立一个了凡四训基金会，专门来推广这个工作啊。他来告诉我，我非常赞成。这是印光大师济世度生啊，救济这个社会，度化众生的真实功德啊。学佛要从哪里学起呢？一定要从做人学起。人都做不好，你怎么能做佛做菩萨呢？所以佛在《观无量寿经》教给我们修学的基础
这是三福啊。三福一共有3条。第一条，人天福报啊，由此可知，人天福报是要自己修的。经上讲了4句话，这4句话看起来很简单，实际上讲，这里面所讲的义理是无尽的深广。第一句是孝养父母，第2句奉事师长，第3句是慈心不杀，末后一句修十善业啊。这4句人天福了，你要得人天大福报，你要把这4句做到。这4句前面2句是根本，就是孝亲尊师。中国这个社会，这个民族，在历史上经过5000年，到今天还存在。啊，道理在哪里呢？得力于伦常的教化。中国之衰是在近200年当中啊，为什么衰弱了？大家把伦常的教学舍弃掉了。啊，日本人今天非常强盛，全世界都公认，日本人何以强盛？遵循中国古圣先贤的教诲，我们舍弃掉了，人家还保留了。啊，我到日本去参学，我对日本人有非常崇高的敬意。他保存了中国古典的文化，而且到现在他还去照做。啊，将中国伦常道德的观念运用在工业、商业，所以他的工商业能够达到世界一流的标准。啊，伦理的观念一直普遍在日本的民间，啊，而我们中国人呢，已经把它舍弃了，认为这是古老的东西，啊，旧东西不要了，啊，殊不知啊，古老的东西是真实的东西啊，万古长新啊。啊，日本人比我们有智慧，比我们聪明。啊，他学习西洋的东西，还能够保持传统的东西，吸收传统于西方人的长处，所以他的国家是世界第一流的一等国。这是值得我们深深反省。也值得我们学习的。而日本从这个明治维新之后，实在讲，他们学习了凡四训，啊，朝野很认真的去研究，啊，去理解，去实践，建立国家社会良好的基础。而我们对这方面呢，收获了，啊，所以我们的国力也落在人家的后面
那么这3种书，从形式上来看，都是讲的因果报应。但是你要晓得，这是真正的事实啊！这个是宇宙人生的真谛，决定不能够忽视，决定不能说它是迷信啊！我们对于其中的甚深的意趣不了解，随随便便扣上一个迷信的帽子，把它舍弃掉了，这是我们的错误啊！今天这些学生们啊，为了考试，希望考中啊，去拜文昌帝君啊，陈设供养，甚至于说准考证呢，都供养在这个文昌帝君神像的面前，这就能保重考中吗？这是迷信呐！如果说是去拜文昌帝君的人，供养文昌帝君的人，个个都考中了；不去拜他的都考不中了，这文昌帝君岂不变成贪官了？哎，你们去行贿赂，那他就保重了；不去贿赂他，不去供养，不去拜他，啊，你的学术成绩再好，也考不中。这岂不是变成一个贪官污吏了？啊，这样的心态是十足的迷信的。文昌帝君是正神啊，我们中国古人所讲的福德正神，你把它看作贪官污吏，把它看作邪神，把它看作黑社会的头目，这个罪过就很大很大了。你怎么能得到他的保佑啊？那么我们要用什么样的心态对这些天地鬼神呢？啊，要用庄敬来对待他，要用正大光明的心态。啊，我们晓得读书为的是什么？啊，为的是求智慧，求技能。我们有了智慧，有了技术能力，就应当为社会大众谋幸福，贡献出自己的心力，为国家为群众，这样自自然然得到这些福德善神的帮助啊。换一句话说，神明来帮助你，是因为你自己有这份能力呀，有这一份真实的功德了，他才能帮得上忙啊。你自己没有这份功德，他想帮也帮不上啊。这个道理事实我们都要明了，要明白。供养祭祀天地鬼神，我曾经说过，这不是迷信，是教育啊！中国自古以来，一直到现在，国家啊、政府、民间逢年过节都知道祭祀祖宗
这是中国固有典型的文化。祭祖的目的在哪里呢？《论语》里头讲得很清楚：慎终追远呐。其目的呀，是明德归厚。我们对于千百年的祖先，都还怀念，都还感恩，念念不忘。眼前的父母尊长，哪有不尊重的道理呢？哪有不感恩之理呢？所以要晓得，这是根本的教学啊。所以祠堂决定不能够废除啊，祭祀不能够废除啊。国家年年提倡祭孔子，孔子是私道，私道是建立在孝道的基础上。人如果不孝顺父母，怎么可能尊敬师长？所以佛家基础的教学，第一句是孝养父母，第二句才奉事师长啊，这已经说得很清楚了。师道建立在孝道的基础上。在古代，帝王有宗庙啊，不忘记祖先的。平常百姓之家有祠堂。从远古一直到现代，团结我们这个民族啊，使我们这个民族古老的民族一直到今天还没有被历史所淘汰，而且看到这个民族还是有前途，还是有希望的。那个根源就在此地啊！所以中国的教育，佛法的教育，都是建立在孝敬的基础上。成佛做主，无非是将孝敬发扬到极处啊！孝敬做到究竟圆满，在佛法里面就叫做成佛啊！成佛不是讲别的，我们对于天地鬼神啊，今天我们特别讲文昌帝君，我们供养文昌帝君，应当要学习文昌帝君。那么换一句话说，文昌帝君的阴之文不可不读，不可不明，不可不遵照奉行。如果我们熟读，深解其意，认真努力的奉行，你必定得神明的佑助啊！然后才知道啊，有求必应，你是如理如法的去求啊，不是为个人名利去求神呐，是发愿的，
牺牲自己，奉献自己，为众生、为社会、为人群去工作，你才得到神明的佑助，才能得到诸佛菩萨的关怀、照顾啊！这就是佛门当中所讲的加持啊，保佑啊！我们一定要学文昌帝君的存心啊，他存的是什么心呢？救人之难，济人之急，命人之孤，容人之过，广行阴质，上革天心呐！我们是不是这样做法？我们是不是存的这个心？众生有难，特别是现代的社会，无论是在台湾，或者是在全世界任何一个地区，都有灾难呐！啊，灾难是怎么形成的？迷信形成的。迷信从哪里来的？迷信是从自私自利而来的。人起心动念都为自己啊，为自己的名闻利养，这是迷呀。于是所作所为都是损人利己啊，他相信这个啊，其实他错了，全盘错了啊！而事实的真相，损人决定不利己。你要想利己，一定要利人，利他才是真正的利己呀！这是真理呀，是真谛呀！现在几个人懂得这个道理呢？几个人知道这个事实真相呢？平民为自己的身家做损人的事情啊，乃至于一个国家主政的人，为了自己国家的利益，往往做出损害别人国家利益的事。换一句话说，都是出自于自私自利。想法错误了，看法错了，做法错了，于是乎灾难就来了。这个灾难已经非常明显的形成了。有识之士时时刻刻在提醒大众啊，譬如科学家给我们提出的警告：如果今天地球上环境保护要做得不好，还要像现在继续在成长的话，他们的警告是50年之后啊，这个地球就不适合人类生存了。50年时间不长啊！为什么
不适合人类生存呢？今天在地球上空这个大气，光化的污染快要达到饱和点了。如果达到饱和，这个上空啊，它不能够复活，那么这个污染必定降落在地面，就是降落在地面，落在这个地区，不但这个地区动物不能生存，连植物都不能生长了。这个灾难比原子弹还可怕了啊！原子弹的战争，人还能够控制啊！这种光化污染将来落在这个地面上，这是没有法子抗拒的。唯一的方法就是改善现在的这个污染的环境。那么这个污染从哪里来的呢？啊，从飞机排射出来的废气，啊，汽车、工厂，能不能叫这种全部停止呢？那现在是决定不可能，不但不可能停止，而且不断在增加。这怎么得了啊？这个事实真相，科学家是充分的理解，无可奈何，束手无策啊！这个灾难眼看就要降临了，这是人类的豪杰啊！东西方的预言。都说到这一次的大灾难啊，人类在这个地球上幸存，那实在讲太少太少了。空前的浩劫啊，这个劫难是人为的，就是破坏了地球自然的生态。啊，所以科技带来的是有一些方便，我们付出的代价太大了，真正是得不偿失啊！中国人有没有科技的能力呢？有没有科技的智慧呢？有。我们在历史上所看到的，东汉的时期，中国人已经做这个滑翔的飞行了。那在《三国志》里面，大家看到诸葛亮造的木牛、牛马，那是机械化的运输啊，就懂得利用机械的动力啊。为什么他们死了以后把这些技术全部毁灭，不留给后世？他们有智慧呀，有远见呐，知道这些科技发达了会带来人类大灾难啊！所以中国古圣先贤，他们有技能，有智慧，他们有慈悲心，对历史负责任啊！外国人，他们有聪明智慧，他们想的没有这么远呢，没有想到之后这个科技产生这些副作用会对整个人类带来了广大的灾难。这是大家见到的。还有一点大家疏忽掉的，那是人心的污染，绝不亚于自然生态污染啊！人性的污染是贪嗔痴慢，佛称它叫三毒啊。儒家的教学
佛法的教学总是叫人看破放下，将这个三毒烦恼啊，把它降低啊，使它的长成啊缓慢。聪明智慧高的人，不但防止贪嗔痴三毒的成长，而且把这个三毒消灭啊，把三毒烦恼转变成高度的智慧，这才是真正达到佛法教学的目标啊！转三毒为三慧也啊！现在我们也把这个教学疏忽掉了，迷失掉了。贪嗔痴不断的在增长，加速度的在增长，普遍到全世界每一个国家地区，这怎么得了啊？内有三毒，这个外有这些污染，这个灾难还得了啊！几个人真正觉悟了，醒过来了，发大慈悲心，救人之难啊！救人之难一定要从自己本身做起啊！大家都搞贪嗔痴，我今天把贪嗔痴彻底放下啊！大家都在搞个人的名闻利养，我要把名闻利养舍弃啊！不但要用口头文字来宣扬，自己要做一个榜样给人看啊！我能舍弃贪嗔痴，舍弃名闻利养，我的生活日子还是过得很好啊，还是过得很自在呀，还是过得很快乐啊！为什么不走生路，偏偏去走死路呢？啊，所以今天这个救人之难、济人之急，意义比过去更深更广。要有更高的智慧，更好的技术，才能够济急救危。这是文昌帝君的存心啊！特别是讲到容人之过，人非圣贤，孰能无过呢？只要人能够改过自新，我们就应当容纳他，就应当帮助他啊！广行因智，这个因智就是我们做一切的好事，不必让人家知道啊，不需要让社会大众表扬啊，这一表扬，我们所做的功德都报销了。啊，所以叫积阴德。阴就是我做种种好事，不要让人知道。啊，这就是阴德，这叫因功啊！啊，现在人做坏事不愿意让人知道，做一点点好事啊，巴不得社会大众都知道，都表扬他好人好事，果报啊就报掉了。但是他的罪恶是累积在那个地方啊，善的因呢，很快就报掉了；这个恶的因呢，永久潜伏在那个地方，将来这个恶报啊，不堪设想啊！佛菩萨教给我们，
我们做好事不要让人知道，我们所做的坏事恶事是赶快希望人家都知道，叫发露忏悔。你的恶行大家知道了，人家都责备你，这一责备呀就爆掉了嘛。所以希望我们的恶业赶快爆掉，我们的善业累积在那个地方，往后我们的善报就厚了。这才是一个真正的聪明人，聪明的做法。文昌帝君教导我们的这些话，言语不多，全文不超过600字。真正有心要学的，有心要效法的，应当把它背诵得很熟，应当字字句句去研究，深解意趣，认真努力的奉行。这个里面有2句我特别提醒诸位同修，他2句有应造经文，创修寺院。大家读这2句，千万不要以为是提倡迷信。我们要懂得它现代的意义。应造经文，经文都是劝善的，都是帮助一切众生开悟的。所以这是应当要大力的来流通。寺院是讲学修持的处所，绝对不是提倡迷信。那么现在寺院里面他们做的是什么，我们不必去理会，我们要懂得寺院是推行佛陀教育的一个场所。这个里面呢，经常讲经、研究、讨论，研究如何把佛的教诲这些理论方法落实在我们自己日常生活当中。落实在我们日常工作里面，甚至于处事待人接物，我们都不违背觉正境的方向、觉正境的原则。这个寺院道场，那就是真实的道场。文里面有点夜灯以照人行，这是古时候，现在晚上这是灯火通明。我们应当怎么做呢？我们应当体会它甚深的意义。灯是智慧呀，众生在迷暗当中我们要帮助他破迷开悟，那就是点夜灯以照人行。造河船以济人渡。从前交通不便，遇到河一定要有渡船渡过去。现在交通便捷也没有了，不需要了。我们读这个经、读这一句的时候，我们要能体会到，我们现在一定要帮助一切众生破迷开悟离苦得乐这就是造这个渡船的。特别是佛在经上讲，佛讲经说法，就好比是渡船，从这个生死岸渡到涅槃岸了，从我们六道轮回的这个岸呢，渡到西方极乐世界的岸。那么由此可知这个渡船是什么呢？渡船就是讲经说法。我们今天利用电视广播，利用这个国际网络电视的广播、国际网络就是渡船利用这个好工具，
讲佛法，讲善法，讲破迷开悟之法，推荐给社会广大的群众，使他们看到了，使他们读到了，明白了，体会到了，都能够觉悟过来，那就是达到彼岸。后面有一些重要的这个开始，我们特别要记住，绝不因为私仇私人的怨恨，使人家兄弟不和；不可因为小利，使人家父子不睦。这2句话推广起来，决定不可以因为个人的这个利益破坏了团体使团体不和。不能因为我个人的利益或者我这个小团体的利益破坏了大的社会整体的和睦，那就是造极重的罪业了。善人我们一定要亲近，恶人我们一定要敬而远之。远不是说回避他，不是说不理他，远是我们不能学他，亲近是我们要效法他，我们要学他，这样才能成就自己的德行，成就自己的道业，才能真正如佛所说，有求必应。所以有求必应也不是一句空话，这里面有很深的道理，有很多这个善巧的方法。我们明白这些道理，懂得这些善巧的方法，如理如法的修学，才能真正得到有求必应。这求富贵得富贵，求功名得功名，求儿女得儿女，求长寿得长寿，乃至于求做佛、求做菩萨都能得到没有得不到的以我们现前大众这个心态来讲，每一个人，特别是中年以上的人，都非常注重健康长寿都希望自己能够减缓衰老。能不能做到呢？通通做得到命里面没有的也能做到了凡先生这个算命的给他算寿命只有50多岁他并没有求长寿但是他积功累德，断恶修善他的寿命自然延长所以这是习求当中最困难的求寿命、求长寿都能得到，何况其他的其他的比寿命来看的时候，那是小利益，最大的利益都能够求得，何况这些小利益呢？功名富贵是属于小利益，没有一样求不到。至于怎么样去求，那我就今天在此地介绍诸位，你一定要细心去研读《了凡四训》《安世全书》《感应篇汇编》这3本书，是印光大师在世一生极力提倡
在我们台湾也很流行，也很普遍。这些东西诸位都很容易找到。这个佛陀教育基金会，景美的华藏图书馆，那么其他佛教的这些团体，几乎都有流通，多半呢还有赠送。诸位有需要可以写信到这些地方，我相信他们都会帮助大家，都会满足你的愿望。所以求佛求神也并不是完全迷信，这里面有很深的道理。你明理、如理如法，那就不是迷信了，这是正信。假如你昧理，不如法，那是迷信。迷信是不能够埋怨的，这一点呢，希望同学们一定要明白，要了解，一定要遵循诸佛菩萨、古圣先贤的教诲，一定要契入这个境界。现在学佛的人很多，真正契入的人不多。原因在什么地方呢？这是佛法常讲的业障你有障碍，所以你虽然修学，虽然经历很长的时间，依旧不得其门而入。障碍是什么呢？说个最简单的话来说，障碍就是自私自利。佛法讲的我执烦恼障使我们不能够入境界，不能契入。也就是说，真实的功德利益我们得不到。那么我们晓得障碍了，只要把障碍除掉，就有求必应。那么换句话说，我们必须要把这个观念转过来。从前起心动念都是为我，自私自利。从今而后我们起心动念为社会，为大众，为一切众生，这个念头就转过来了。念头一转，业障就消除消除业障你自然就生智慧了。智慧才能解决一切问题，智慧才能真正达到有求必应。希望诸位同修遵循印光大师的教诲，认真去读诵这三本书，去研究，去实行，然后你拜佛、拜菩萨、拜神，决定是有求必应，求什么都能够得到。好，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讲到此地，谢谢诸位。
各位观众，现在正是农历的7月，台湾同胞们都认为这个月份是鬼月所以这是阴间地府里面许许多多的鬼怪都出现了在人间了正好比是这个阴间鬼道里面大概是度假的时候都出来度假了。于是在这个月份里面呢，禁忌特别多，而超度的佛事呢也非常的繁忙。那么就有同修来问我，这个超度到底有没有效？是不是超度一定需要出家人来做？那么这是一个社会问题，也是这个佛法里面的必须要清楚解答的一个问题，这才不至于导致大众的迷信。佛门里面有超度的理论与方法，非常合情、合理、合法。但是这种大规模做超度在原始佛教里面是不常见的。在中国翻译的大乘经典当中，记载这桩事情最详实的是《地藏菩萨本愿经》，这里面呢就将这些理论方法交代得很清楚。我们在这个经里面看到，婆罗门女、光目女，这都是非常孝顺的年轻人。他们的父母由于缺乏知识，造作许许多多的罪业。佛在经上说，造这些严重罪业的后果，必定是堕落在三恶道。这些理论与事实，我们在过去讲习当中都曾经跟大家做过报告。我们一定要晓得，这个六道十法界的状况，以及这些现象是怎么发生的一定要有清清楚楚的明了。这个明了就是佛家常讲的看破看破是把事实真相彻底看清楚了，看明白了这个叫看破。佛告诉我们，十法界是由众生妄想分别变现出来虚幻的境界，真如同做梦一样梦中的境界。它虽然不是真实的，不是真有，但是不能说它没有。六道的状况呢，亦复如是。六道是
妄想执着里面啊，这个妄想分别里面又加上严重的执着啊，所以就变现出六道轮回的现象。那么换句话说，如果我们没有妄想分别执着，不但没有六道，十法界也没有。所以佛说这些现象啊，比喻作梦幻泡影，而这些虚幻境界之存在，时间的长短，佛又有个比喻，如露亦如电呐。露是露水，那太阳一出来就没有了，说明它的时间不长。电是闪电，那存在的时间就更短了。啊，这是佛在《般若经》上啊，把这些事实真相啊说得清清楚楚啊，这一语道破。于是，这个超度的理论方法都离不开这些原理原则。啊，所谓一切罪业，都是严重的执着。在六道里面呢，又出现了三恶道的境界啊，虽然是幻妄不实，但是感受的那些痛苦啊，还好像是真的嘞。你比如在梦中，人在梦中啊做梦，梦是假的啊。梦中如果遇到一只老虎要吃你，你会吓得一身冷汗呐。梦醒了，自己还是心有余悸啊，可见的虽然是虚幻的境界，感受好像是真的啊。那么卧道里面所受的这些苦，经典上有记载啊，阿罗汉啊，阿罗汉是一个得道之人啊。不是凡夫啊！我们凡夫过去做的这些事情，往往都忘干净了，所以还健忘啊！阿罗汉能够记忆过去生中500世所作所为，以及所受的这些苦乐。500世当中，曾经堕过地狱。佛讲经说法提到地狱的状况，他们在坐下听讲心有余悸。还会觉得了非常恐怖，甚至这个身体还流血汗呢，恐怖到这种程度。这是佛在经典上跟我们说的，这绝不是假话了。佛教人不妄语，自己决定没有一句妄言，句句都是讲的事实真相。那么由此可知，三恶道的确是很恐怖是很凄惨的。人造作恶业，就会感三恶道的境界。这个三恶道，地狱、恶鬼、畜生，不是阎罗王把你送去的，与他们不相干的。
也不是佛菩萨惩罚你，佛菩萨大慈大悲，绝对不会惩罚一个恶人啊，这一点很难得。那么怎么会跑到恶道里去？佛告诉你，叫自作自受啊！你造这种业，他自自然然就感到这个果报啊。于是，这种业因果报啊，当然是非常非常复杂啊。佛来给我们说，佛有能力讲清楚，我们没有能力接受啊！为什么呢？理太深了，我们很难体会；事太复杂了，要把这些复杂的事情讲明白、讲清楚，要很长的时间。我们没有那么长的寿命于是佛对我们的教诲，就采取精简的方法，采取归纳的方法于是佛给我们讲这个十法界业因是什么呢？佛把它归纳成最重要的一个因素，从下面一层一层往上数地狱的业因是什么呢？嗔恚嗔心感地狱嗔恚心重的人，嗔恚心强烈的人自自然然就变现出地狱境界嗔恚里面一定加上严重的嫉妒手段就非常的残忍造作极重的罪业，感得地狱果报魔鬼道的业因呢，是奸贪贪而无厌对于名闻利养、五欲六尘的享受、占有取得不择手段，贪心呢变恶鬼吝是吝啬，你已经得到的决定不肯舍弃决定不肯给别人，吝啬所以奸贪呢是恶鬼道的业因，愚痴是畜生道的业因什么叫这个愚痴呢？没有能力辨别真妄，没有能力辨别邪正，甚至于是非善恶利害都混淆不清往往把邪恶的他以为是好事将正法了看作邪法，这就是属于愚痴。愚痴是没有智慧，没有能力辨别。畜生道的业因自自然然他就入了畜生道了所以三恶道、六道轮回是自己行业之所感不是有一个力量在支配、在安排、在惩罚，不是的是业力自自然然的交感这个说法才是合情合理人道业因呢
是伦常啊。佛法里面讲的五戒啊，不杀生、不偷盗、不邪淫、不妄语、不饮酒。中国儒家所讲的仁、义、礼、智、信啊，跟佛家这个五戒内容是相同的。人在一生当中，生活、言行都能遵守这个原则，他就能够保住人生啊，在六道里头可以得人生呐。哪里是偶然的呢？啊，天道比人道的福报就更大，因此条件呢，当然比人道啊又要高一层啊，所以天道要修十善啊，思想行持与十善的条件相应啊，十善是身不杀生、不偷盗、不淫欲啊，口不妄语、不两舌，两舌是挑拨是非啊，不恶口，恶口是出言粗暴啊，叫人听得很难听啊。不绮语，绮语是花言巧语啊，或是有意，或是无意，都是伤害社会。义里头啊，不贪、不嗔、不痴，这叫十善业。所有一切的善法，都从这10条里面生出来的啊。所以人能够修十善业道，能够存四无量心，这是升天的条件。四无量心啊，是慈悲喜舍啊，慈无量，悲无量，喜无量，舍无量，叫四无量心啊！四无量心呢，修十善业道啊，这才能升天。除了这种五道之外，还有一个阿修罗道啊。阿修罗怎么来的呢？也是修五戒十善，没有四无量心啊，所以他的果报就变成修罗了。因为他有五戒十善，所以他的福报很大啊。因为他没有四无量心，享福就迷惑颠倒。那么佛在经里面告诉我们，修罗没有断贪嗔痴啊，以贪嗔痴这个心修十善业啊，修这个五戒啊，修五戒十善，他有人天的大福报，没有人天之德啊。于是乎，阿修罗一般来讲福报很大，这个性格凶残啊，好胜嫉妒。在夜莺里面，譬如我们举一个例子，因为这一类的人好胜心很强啊，譬如我们现在这个佛门里面很平常的现象啊，在法会里面烧香，他一定要烧第一炷香，不愿意落在人后面
一定事事都抢在别人前面。他修不修善呢？修善呢。他也修积功德了，好生，这个果报往往就落在修罗道。佛教给我们修清净心菩萨道修谦下心谦虚卑下。我们在华严经上看到，你看这个53参，53位法身大士，那都是佛菩萨他们处事待人接物的态度非常谦虚对于别人非常尊重压抑自己，奉承别人，哪有一点傲慢的念头没有好胜，没有傲慢这是佛道学佛断恶修善，积功累德，这个傲慢好胜不能够改过来那么它的结果就变成阿修罗了。这个是六道的业因再往上去，声闻修四谛，苦集灭道，圆觉修12因缘，菩萨修六度，佛修平等。清净平等是佛道这是释迦牟尼佛将十法界复杂的这个业因归纳成这个重点来教导我们使我们明了果报的因由。这是修学佛法普通的常识不能不清楚，不能不明了。于是我们的起心动念自己就晓得与哪一道相应我们这种心这种行为将来会得什么样的结果，岂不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吗？那么不了解这个道理，不知道事实真相，胡作妄为造了恶业了，堕到恶道了，这个麻烦大了他有孝子贤孙，这很难得了。现在这个社会孝顺父母的人不多了地藏经上我们看到光目女，看到婆罗门女，那是真正的孝子看到母亲造作罪业，堕落在恶道，全心全力想方法来救拔他这真是诚则灵他有这个真诚的心就感动佛菩萨来帮助他佛菩萨教给他方法那么诸位要晓得，佛菩萨还是不能救护可以把这个救护的理论方法教给你，你去做我们在经上仔细去观察，教给他什么方法呢？我们晓得救度众生的方法是无量无边哪个方法有效？念佛最有效所以教给他了用念佛的方法，教婆罗门女念觉华定如来虽然没有教他念阿弥陀佛了，教他念觉华定如来一样念佛
这个孝女为了要救她母亲的苦难，她知道她母亲都在地狱生前母亲造作恶业，她也常常劝告，但是她母亲不相信，不能接受所以才遭地狱的果报他叫他念佛他真用功，救母亲的心非常恳切，他就认真拼命的在念到一日一夜，他得定了在我们现在念佛法门里面讲的，他念到一心不乱这个一心不乱是属于事业心不乱并不是很高的功夫，但是确实有功夫。念到一心不乱的，诸位要知道他不是凡人了，凡人的心是乱的。念到一心不乱，相当于小乘的阿罗汉这个功夫不容易很难得了。地藏经是大乘经，他学的法门是大乘法门，那么换一句话说，他不是阿罗汉，他断证的功夫相当于阿罗汉，而他修集的功德呢，超乎阿罗汉之上了，他是菩萨了。所以定中境界就现前了他看到地狱了。地狱里面守门的一些鬼王看鬼王看到他来了，向他恭敬，向他致敬问他菩萨，你到这儿来有什么事情得一心不乱就是菩萨了，从凡夫他就变成菩萨了鬼王称他菩萨他就向鬼王打听，他说我的母亲在世的时候造作种种罪业，一定堕这个地狱，我向你打听他现在在什么地方。那鬼王后长就告诉他说很恭喜你，他说确确实实你的母亲在地狱，但是3天前呢，因为你发愿超度他在3天前就升到天上去了，就离开地狱升到天上去了。这超度法这是事实他并没有请法师诵经拜忏，没有，自己念佛念到一日一夜，念到一心不乱，以这个功德回向他的母亲就离开地狱而生忉利天这个里面是什么个道理？我们一定要清楚。一个人修行正果不容易他为什么在一日一夜的时候能够念到一心不乱？你们大家想一想，那是他母亲的功劳他母亲要不堕地狱，要不受这个苦难，他念佛也没有这个恳切的心了。虽然念，不可能达到这个境界我们今天念佛念了不少年了，为什么连个功夫成片都达不到别说一心不乱了，功夫成片都达不到那就是什么呢？我们没有这个压力在如果自己的亲人非常亲爱的亲人堕到阿鼻地狱受这个苦难，我今天一心一意要去救他，佛教给我这个方法，我全心全力在修修成了。所以他只念佛能念到一心不乱，
是他母亲给他做的增上缘。啊，他母亲不堕地狱，他决定不会有这个成就。所以你想想，追究他的根源，他母亲帮他的忙。哎，那么他呢，也帮母亲的忙，他做了菩萨了。菩萨的母亲，那这个鬼神对他要格外看待了。啊，这个就是经上讲的7分功德了。自己得6分了，回向给他的家亲眷属，他得1分。啊，他这1分的荣耀从哪里来的？女儿做了菩萨了，她是菩萨之母，所以这些鬼神对他特别恭敬看待，不能当作一般罪人来对待了。啊，所以在地狱里头，请他到天上去享福。啊，彼此都有功德，这才是个真理呀！我们想想，合情合理，这个不是假的啊！所以诸位啊，一定要明了，你要想超度你的家亲眷属，你自己一定要认真修行，积功累德。啊，你真有心超度，你就要真心去修行。你修行有成就，他才能得度；你修行没有程度，没有这个成就，他也得不到福。啊，譬如你在世间，你要想让你的父母、让你的家亲眷属，在这个社会上得到一切大众的尊敬，啊，你一定要成就你的学问，成就你的德行，啊，使这个社会上一听，哦，这是某某人的这个父母，某某人的眷属，大家对他特别尊重、特别关心、特别照顾，这就是加持啊！这个就是自然的感应啊，道理呀在此地啊，这真正是帮助他、救助他啊，这个道理大家不难体会。你明白这个道理了，你就可以联想到《地藏经》上所讲的原理原则，你会恍然大悟，知道啊，这个超度的确是有功德的，啊，确确实实是能帮助造作罪业的亡者。啊，那么光目女这一段公案，他的修行功夫啊就差一点了，没有婆罗门女那么殊胜。他也是念佛，啊，也是在很短的时间呢，他念到啊功夫成片。啊，怎么晓得呢？因为婆罗门女啊那个境界是定中境界，他那个境界是梦中境界。定中境界比梦中境界要殊胜太多了，所以他是得梦中的境界，啊，也算是有成就。啊，要照我们现在念佛法门里面来讲呢，光目女的功夫啊是功夫成片，婆罗门女的时候是肆意心不乱。啊，你自己修持没有真实的功夫，这种真实功夫是从你这个家亲眷属堕落在恶道，你一心想救拔他，所以你才拼命用功修学，是这么个道理。啊，你的成就就是他的成就，你没有成就，他就没有成就。啊，这是原理呀，你一定要懂啊。这是佛在经典里面把这个超度的原理与事实
跟我们讲的清清楚楚、明明白白。然后我们再想，近代发生的这些事情。谭旭老法师在他的自传，他那个自传叫《影城回忆录》，是老和尚自己叙说他一生的经历，由他的学生大光法师笔记记录下来。这个书在台湾流通的很广，诸位都可以能够得到。你看它里面讲了有一段超度的故事，那个时候他还没有出家，谭老出家了很晚，40多岁才出家的，但是他在出家之前就学佛，而且很用功，那个时候在天津，没出家之前在天津，有几个同这个志同道合的。一块在一起研究《楞严经》，所以那一段就八载寒窗度楞严他有个朋友，他们合伙开了个中药铺，他那个朋友姓刘，也是在一起八载寒窗度楞严，对于《楞严经》有心得，有领悟。在我们说的时候，他有一点功夫了，就凭这么一点点的功夫，那比起光目女婆罗门女差太远了，但是就这么一点点功夫，他就能产生效果。他说，这个刘居士有一天中午，在这个店里看店嘛，中午客人很少。没有人来买药，生意很清淡，他就在柜台上打瞌睡。打瞌睡的时候就做了个梦，但是这个梦非常清楚。在这个打瞌睡的梦中说，见到2个人来了，他一看这2个人在梦中的事情，是他的冤家债主。2个人呢是欠他的钱，欠他债务，他这个向他讨债，逼着他讨债。这2个人因为没有办法还债就上吊自杀了。以后他为这个事情时常感觉难过。他要不向他讨债这2个人不会上吊所以为这个事情呢，这个很愧疚，常常感到难过。那么现在看到这2个人呢，他晓得这2个人上吊死了，这一下来的时候大概是找麻烦的，所以也很害怕。但是看到这2个人呢，这个面很善，不像是很恶，不像是来害他的样子，所以他就问他：“你们来干什么？”这2个人就说了：“我想来求你超度。”他听说这求超度他的心就安了他不来找麻烦了，不是来报复了，于是他就问他：“那要怎么超度你呢？”他说：“只要你答应就行了。”他说：“好，我答应你。”结果看到这2个人，这2个鬼踩着他的膝盖，踩着他的肩膀升天了。这2个走了以后没多久又来了2个，这2个人是他死了的太太跟小孩，一走到他面前也跪在他面前求超度，他就问：“怎么超度你？”也是跟上天，你答应就行了。也看到这2个鬼魂呢，踩到膝盖，踩到肩膀升天了。记载在《影城回忆录》上，这就说明超度必须你自己有修学的功夫，你没有功夫，你凭什么超度别人他这个功夫就是八载寒窗度楞严
人家有了这个功夫，有了这个道力呀，就能超度家亲眷属了，啊，能超度这些有缘人了。你要没有这个功夫，不行啊！我们可以把这个《影城回忆录》里头这些故事跟《地藏经》合起来看。对于这个事实真相呢，我们就更肯定了。至于现代佛门里面大规模这种超度的佛事，在过去没有的。我在学佛早期，对这个问题也有疑问。我曾经拿这个事情请教道安法师，早年我跟道安法师处得很好，道安法师在台北办了一个大专佛学讲座，请我担任总主讲，我们相处不少年，最初在嵩山寺。以后已在善导寺隔壁这个佛教会的那个楼上的大讲堂，学生最多的时候，这个北部地区，北面从基隆，南面从这个新竹，我们每一个星期天举行一次，这个上一次课，学生最多的时候差不多有800多人。这是佛教会一桩盛事。道安法师是负责人，是这个讲座里面的主席，那么我在里面呢担任讲座，他给我的名义总主讲，当时还有应海法师，这个知遇法师。我们这几个人呢，来负责教学。我向老法师请教，我说这个超度是怎么来的？他想了一想，他说，大概这个超度的起源呢，是唐明皇。在那个时候，安史之乱郭子仪平定了这个动乱之后。朝廷在每一个大战场建立一个寺庙，叫开元寺，是开元年间建的，都叫开元寺。建这个寺庙呢，目的就是追悼死难的军民，所以那个超度的法会就等于我们现在的追悼会的意思一样，请这些高僧大德诵经拜忏呢，回向追悼，是一个纪念的仪式。国家来提倡，国家这么提倡呢，到以后民间慢慢的也就有这个事情了，也就是请这个法师大德了诵经拜忏呢，超度祖先。可能是由这个演变下来的，那么由此可知，开元以前没有这个事情，这个记载的很少。开元以后确实，那么发展到现在，完全变质了。怎么说变质呢？以前超度这是寺院的附带做的事情一年也不过1、2次很少主要的呢，主要是讲经说法、临终修行，所以寺庙叫道场佛教在这个世间，它是渡人的，不是渡鬼的，是渡活人的，不是渡死人的。这个我们一定要搞清楚、搞明白。所以从前这个寺院丛林里面，一般的活动20讲经。
20修行。这个20是从印度的时间单位，跟我们现在时间单位不一样啊。古印度人将一昼夜分成6个时辰，这昼30，夜30。白天这3个时辰呢，它叫初日分、中日分、后日分，这是白天。夜晚呢是初夜分、中夜分、后夜分，这是夜晚，总共分6个时辰。那么在中国古代，我们使用的这个时间单位是12个时辰，比印度就小了。我们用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用这个分法，12个时辰。我们现在用的时间单位是采取西洋的，西洋人把这个时间单位分得更小，一昼夜分为21个时辰，我们称它做小时。那西方人不会讲小时我们称作小时，为什么呢？比我们中国原来的时辰小，2个小时才是我们中国的1个时辰那么换一句话说，我们中国2个时辰才是印度的1个时辰那么你就晓得古时候这个寺院丛林20讲经就上课就是现在的8小时寺院是学校住在里面都是常住的，出家人常住，居士也是常住居士那个时候叫到寺庙里讨经单讨经单就是我要听这一部经，一部经要讲相当长的时间小部的经大概也是要1个星期、2个星期通常一部经都是3个月到半年。如果讲一部大经，像讲一部华严经，1天8个小时，要讲1年我想学这部经，听这部经，我一定要到这个地方来住1年所以叫讨经单，就是报名那你核准同意之后，你就可以在那住1年那么在寺院里面，在家人当然也有一点供养生活费用的供养。同时呢，常住的工作像这个扫地整理环境也会分一点工作给你做你在这个地方安心的修学。所以那个地方是学校真的是道场一天除了8个钟点听课研究讨论呢，这个之外，还要修行。修行用什么方法呢？大概方法很多了，总不外乎2大类，一个是念佛了，一个是参禅。所以有禅堂，有念佛堂那么禅堂里面叫你去打坐早晚在那里打坐大概也是8个小时你不入禅堂参禅呢，你就到念佛堂念佛那也是8个小时。你们想想看，一天在学术上我们讲解门8个钟点，行门8个钟点，剩下8个小时是你自己休息的时间这里面还包括吃饭包括所有的活动。所以那个道场里面熏修人没有妄想了没有时间打妄想所以它的效果卓著这样道场住上3个月之后，人的气质就变化了为什么？没有时间打妄想，没有时间生烦恼不是在研究讨论呢，在听经就是老实念佛或者禅堂静坐能收到效果。但是现在一般寺院道场没有了解门没有了很少讲经的了，行门也没有了顶多听说每1年打个佛旗，打个禅旗，点缀以什么为主呢？以超度死人为主，完全颠倒了。
从前寺院是度活人的，现在佛教是度死人的，它变成宗教了。以前是教育，现在变成宗教了。哎，这个现象，啊，怎么发生的？怎么演变成这个？我们也要知道，也要明了。然后我们自己在方面里学什么，要清楚啊。我们接受释迦牟尼佛的教育啊。我们在现前要改善我们的生活，哎，在将来的时候，我们要提升我们的境界，啊，这在科学家里面所谓的，我们要突破时空，啊，十法界就是10个不同的时空啊。我们今天讲的是不同的度数啊，3度空间、4度空间、5度空间，科学家已经证实。至少有11度空间的存在，啊，这个说法呢，也正好像佛家讲的十法界，十法界是一个10种不同的时空，佛教给我们突破，突破6道，突破十法界，啊，我们才能够证得一真法界。啊，这是我们学佛了，这个是应当知道的。那么这种大规模的超度有没有效果呢？不能说没有效果。最重要的是主法的这个人，啊，主持超度的这个人，他如果是有修有证，那个力量就非常显著了。啊，你像从前梁武帝、梁皇灿就是这么来的。啊，梁武帝的很喜欢的一个妃子，也是造作罪业，堕落在卧道。啊，梁武帝是佛门大护法，啊，请宝志公来主持这个超度法会。啊，以后记录下来就叫做梁皇灿。啊，梁皇灿的序文里面记载的很清楚。宝志公观世音菩萨化身呐，啊，将这个梁武帝的妃子从卧道超度到忉利天，啊，这一类的事情，我们在这个传记里面看到很多很多。这个主法的人要有修有证，那么降到现代有修有证的人没有了。啊，所以我一生不敢做超度的佛事，我没有这个能力，没有这个德能的。啊，那么我们馆长对这个很重视，我也不反对。啊，过去韩英馆长，啊，我们有这个道场，我们诚心诚意来做，本着真诚，诚就能感应了。啊，所以图书馆在过去。每一年有3次这个超度法会，我们平常是讲经念佛，啊，虽然达不到古时候的标准，古时候是8个小时讲经，8个小时念佛，我们做不到。我们现在每天是讲1次经1个半小时，啊，内部同学呢也有1、2个小时的研究讨论，啊，勉强还像个样子，啊，念佛呢我们总要求不中断。啊，所以每年呢，这个清明、中元、冬至，我们做3次祭祖的法会。啊，我们所祭祀的祖先不必要你到这儿来写牌位，我们牌位早写好了，我们写的是百姓祖先，一律平等。啊，所以我们供的牌位呀是百姓祖先牌位。啊，小牌位是按照百家姓写的，啊，我们是做平等法，啊，不会呀，这个牌位大牌位多少钱，小牌位多少没有，啊，这个你要拿钱的时候随喜，啊，没有勉强的，啊，也没有什么规定，啊，那么在我们基金会是完全不收费，啊，供养这个牌位啊，1分钱都不收。啊，我们1年做3次法会，
那么近代，因为这个社会动乱，死难的人太多了，我们每一个月做一次37念，诚心诚意超度这一个月当中一切死难的这些冤魂。这是我们这个道场现在附带做的，希望诸位了解超度的理论与事实，做总比不做好。只要尽心尽力、诚诚恳恳，一定会有感应。好，谢谢诸位同学。各位观众，大家好。印光大师这一位大德，是我们现代海内外的佛弟子对他老人家都非常的尊敬。他老人家一生的修持教诲，可以用16个字全部都概括了。这就是他常常讲的顿伦尽分，贤邪存诚，深信因果，老实念佛。这4句，他在一生当中确确实实做到了。不但做到，而且做得很圆满。一生当中也本着这4句教化一切众生，无论是言谈、说法、著书，都离不开这16个字。我们要想学他老人家了，就从这16个字下手就行了。学佛不但要明理，要懂方法，实在讲，还要找一个好的榜样。好的样子，我们的学习才会有快速的长成。过去，李老师常常教我最初跟他还没有出家，还是以在家居士的身份。他告诉我，他说古人别学苏东坡，今人不学梁启超，那时候在家的时候，这2位都是佛教的名人，也是佛教的大德，为什么不能学他呢？他们是佛学家，对于经教可以说是相当通达，但是没有其如佛所讲的境界。换一句话说，没有得到真实的受用。真实受用的标准就是了生死出三界，他们
没做到啊。所以苏东坡在中国历史上记载他还转世还不错，还没有堕三恶道得的是人身，但是得的人身呢，他的智慧福德比前一世又差了一层，往后退他不是往前进那么由此可知我们选择一个典型，选择一个榜样向他学习，这一点非常重要莫能不慎重。我出家之后，李老师对我格外的关心他非常谦虚，非常客气。他说：“我的能力只能教你5年。”他说：“你最好学印光法师，跟印光法师学习。那印祖已经往生多年了印祖是民国29年往生的那我们怎么个学习法呢？印祖的文钞在依照文钞来学习你就是印光大师的学生。那么我们综合印光大师生平的著作，这16个字就是他老人家的真传4句，句句意思都无限的深广我们从哪里下手呢？从顿轮尽分下手，这样学佛就学得非常踏实伦是伦理，是伦常也就是说做人的道理儒家的教学，佛法的教学，都是教人从做人做起。首先，我们要明了人与人的关系这个一般在家同修，夫妇的关系现代人为什么结婚不久，家庭就发生变故就离婚了？最不幸的是儿女。童年的时代，不是失掉父亲，就是失掉母亲，终身的遗憾这个对他这个长成在心理上有很大的影响。这是不了解这个夫妇的关系父子的关系，兄弟的关系，朋友的关系这个五伦到最后是君臣的关系君臣就是领导与被领导的关系，然后再扩大我们人与天地鬼神的关系，与自然万物的关系，你都能够辨别的清清楚楚、明明白白，然后你才晓得我们应该怎样做人如何对人对事对物都能做到恰到好处，都能做到圆圆满满，这就是敦伦尽分。
分是本分呐。我们要把自己本分的职责做好。我们举一个例子来说，我这一生呢，选择出家这一个行业，这个出家是一个行业，我选择这个行业，为什么选择这个行业呢？我了解这个行业，我对于这个行业有兴趣，非常欢喜。这个行业在佛法里面来讲呢，叫如来家业。这个行业做的是什么事情呢？经典上所说的弘法是家务度生是事业。那么换一句话说，我选择这个行业，我的本分就是弘法度生。弘法是宣扬佛的教义，把佛教诲众生这个殊胜的教导，尽心尽力的介绍给社会广大的群众，帮助这些人认识佛法，了解宇宙人生的真相，真正能够做到他自己本分的职责，这就是敦伦敬分。释迦牟尼佛是我们最佳的榜样我们从释迦世尊他老人家一生的行仪里面去观察他所做的敦伦敬分，我们从这个地方就获得圆满的启示。在这个里面，我们得到高度的智慧。他选择的是出家，学佛弘法利生。他一生当中修行成就了。这个成就是什么呢？我们用最低的标准来说，有智慧，有定力。智慧是对于一切法通达明了，定力是不会受外面境界的诱惑，自己能做得了主宰有这样的能力了，也就是说，你有能力辨别真妄，有能力辨别是非，有能力辨别邪正，有能力辨别好恶获得这样的能力智慧德能，然后你就要帮助一切众生所以他老人家表演给我们看的讲经说法49年一直到他圆寂，没有一天空过，一天不讲经说法，
他的本分事情就没有做圆满。尽心尽力，只要有人听，有人向他请教，没有不竭诚尽心尽力呀，去教导他。真正是学不倦，教不厌。他是我们最好的典型，最好的模范。我们学佛就应当向释迦牟尼佛学习。这个是出家人的本分。出家人在这个伦常里面，他也算是一伦嘛，伦是一类嘛。他的本分就是干这桩事情。那么至于其他的事情，像建道场、做其他利益一切众生的事业，释迦牟尼佛没有做他一生没有建道场他老人家生活是树下一宿日中一食吃的东西一天吃一餐，到外面去托钵托钵，人家给什么就吃什么，没有分别，没有执着。他晚上住在哪里呢？看那个大树底下好休息呀，到晚上在那里盘腿坐一宿。过的是这种生活以后这些国王大臣、大夫长者，他们知道了发现世间有这么一个有学问、有道德的人，大家都愿意亲近。亲近这树下这个场所太小了，于是他们才建精舍、建讲堂，提供场所让佛在这里教化一切众生这才有了精舍讲堂我们现在所讲的道场道场是谁建的？不是出家人建的，是在家学佛的人他们建的，我们称之为护法了。要用现代话来说，这个道场所有权是在家人的。这个出家人到这边来有使用权出家人有使用权，没有所有权所有权是在家人的。出家人心才清净那么佛法传到中国来之后，古代的寺院丛林也是国家建的，不是出家人建的你看看中国大陆有很多古老的这个大的寺院，我们看到匾额敕建，这敕建就是国家建的，皇帝下命令地方政府所建的，这是占大多数还有少数是大富长者，这古时候叫大臣豪富人家他们捐助的，他们来建立的至于说出家人化缘来建庙，那是晚近之事，在古代没有听说过经典里面没有这种记载那么换一句话说，出家人要化缘来建庙，已经是不如法了怎么样才如法呢？出家人没有道场，
应当学佛，树下一宿嘛，日中一时嘛，这就入法了。姜维农居士在《金刚经》讲义里面，他就提倡这个方法。我读了之后非常受感动，啊，尤其现代这个社会，比释迦牟尼佛那个时代方便太多了。啊，怎么说方便太多了？这现在有帐篷啊，这帐篷很便宜啊，很经济，也很实惠呀。啊，一个帐篷至少可以用3年。我们在树下搭个小帐篷，你说这个多自在呢？啊，吃饭说实在话，我们现在呀，虽然不流行托钵，托钵决定行得通，那只是你不肯干了。啊，在台湾这个地区学佛的人有多少啊？出家人托钵不要钱，只托钵一钵饭，我相信谁都乐意供养。哎，不但你有的吃，大概天天吃了都不错。为什么呢？很难得到你一家来托一次嘛。这个制度好啊。你要是建一个道场啊，你就有麻烦了。哎，道场要维护，你能不操心吗？你操心这个事情，你的心还能清净吗？清净心生智慧也，唯有智慧呀，才能自度，才能够度他，才能帮助别人。你的心里面妄想、分别、执着、忧虑、牵挂，跟一般人没有两样，你怎么能度自己？你怎么能帮助别人？啊，所以顿能尽分里头最重要的啊，我们是以这个出家这一轮来说，决定不能搞道场。啊，道场一定要让在家人去做。啊，他搞这道场，我们去住。啊，我们修行如法如理，他一定尊敬。我们做的不如理，不守戒律，不守清规，他当然把你赶走啊！你说这个这个居人家的道场，我们很难住啊，不能长久，天天看别人脸色，这个日子不好过啊。那实在讲，是你自己不如法，你才看人家的眼色，处处就讨好别人。如果你做的如法，他求你呀。他希望你常住在这个地方教化众生的，他有功德了，他有好处啊。你操个什么心啊？真正担心的是担心自己不如法，担心自己破戒不守清规，啊，不通教理，没有智慧。你怎么能接受别人供养呢？所以只要自己行得正，只要自己守规矩，如理如法的修学，不要怕这个没有供养，不要怕了没有地方去住。过去啊，这很多年前了，香港有一位喜诚法师到台湾来看我，啊，跟我提出他想建一个丛林，我没有同意，啊，我当时劝导他，如其建丛林不如建祠堂，啊，他问我什么道理？我告诉他，佛法是师道，师道建立在孝道的基础上，一定要先提倡孝道，孝道能发扬光大，师道自然建立。啊，所以我跟他谈，如果你真的有愿力，有这个力量，你应当建祠堂。
而出家人呢，出家人最好学释迦牟尼佛当年那种生活。我们如果有志同道合，有几个人，我们可以组织一个小的僧团，我们住帐篷，我们托钵。他听到我这个说法了，也很感兴趣。他说这个的确是一个很好的构想。可是以后回到香港去了之后呢，我就不知道他在做些什么。这谈谈就算了了。我说的话呢是实话。出家人决定不能怕苦啊！世尊入灭之前呢，教导我们以戒为师，又说以苦为师。怎么能怕吃苦呢？以戒为师，大家能够理解。一定要遵守教戒，如理如法的修学，你才有成就啊。为什么又说以苦为师呢？诸位要晓得，这个生活艰苦啊，你对于这个世法就没有留念，容易生出离之心所以富贵学道难。富贵人家样样都很忧郁，都很自在，舍不得离开娑婆世界。你跟他讲极乐世界怎么好，他没有见到啊。他现在这个享受就非常之好舍不得去那个生活在苦难的人告诉他西方极乐世界好他这里苦头吃尽了，听说一个好的地方，恨不得赶快去以苦为师，这个里头有很深的道理所以学佛一定不能怕吃苦欢喜接受艰苦的生活环境，对自己的修学一定有帮助，一定有好处。佛法的弘扬传播，最要紧的是在自己的修学。你自己修学没有成就，你自己不能契入佛菩萨所证的境界，拿什么去教化众生固然佛家的经论很多，真正是浩如烟海这些典章文物纵然摆在你的面前，无比的丰富，你要不能正确的理解，你要不能契入他的境界，你读的，你所讲的依旧是皮毛依旧是表面的，一分一毫都没有入进去，自己没有得到真实的受用，你怎么能够帮助别人？这是事实。我们今天在这个社会上国内国外，我们看到许许多多信佛的同修，学佛的同修他们有没有得到佛法真实的利益呢？如经上所说的呢，没有见到不但没有见到还没有听说过。
学佛多年，依旧是迷信，依旧是贪嗔痴慢呢，在加速度的增长。思想、言行皆不如法。我们有没有看到这些事实？有没有去想一想，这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实在说，把顿伦尽分、贤邪存诚这8个字远离了，舍弃了。所以印祖提出这8个字，这个8个字不但是救佛教的命啊，真正是挽救这个社会呀。是一副无比的良药，是绝妙的处方啊！因此，我们想想祖师的教训，想一想释迦牟尼佛，他老人家一生表演给我们的榜样。我们应当从什么地方来学习？应当怎样学习，才能齐入佳境？这个佳境就是破迷开悟，离苦得乐。这是最好的境界。无论我们过的是什么样的生活像佛当年在世，跟随他的这些弟子们，经上记载1255人这些人过的生活都是树下一宿，日中一时，过的特薄生活。在我们世间人来看，他们是贫苦到了极处可是他们乐，他们真的快乐我们看到苦，他们是离苦了，而且他们这种生活当中得大自在，得真正的快乐。那么由此可知，乐这种享受与我们这个生活富裕不相干极清苦的生活里面有大乐，佛与弟子们展现给我们看了。而在中国，佛教没有传到中国来之前，中国人也有儒书里面记载，孔老夫子的学生颜回，颜回居陋巷，一箪食，一瓢饮换句话，吃饭连个饭碗都没有但是竹子编的盛饭喝水呀，连个茶杯也没有用个葫芦瓢来喝水一般人看到那个日子是贫穷到极处了，夫子赞叹说，假如让别人呢不堪其忧可是颜回呢不改其乐颜回在极贫穷的环境当中他快乐
他这个快乐跟这个佛与弟子们的快乐没有两样啊。他乐在哪里呢？乐在破迷开悟了啊，他觉悟了。觉悟的人呢，极其贫苦生活环境里面，他还是享受大乐。这是一般人没有法子理解的，一般人呢决定体会不到的。啊，这种乐就是顿伦尽分，顿伦尽分的人才能享受这种的乐趣啊！所以出家人要像个出家人。出家人要像释迦牟尼佛，啊，释迦牟尼佛就是出家人的样子，啊，出家人应当做出家人本分的事业，啊，那就是修定学会，啊，修戒定慧，戒定慧三学缺一个不可以啊，有戒未必有定，有定未必有慧，但是有定一定有戒，有慧一定有戒有定。啊，如果说有定没有戒，那是假的；有慧没有定也是假的，那是狂慧，那不是真实的。啊，一定是远离贪嗔痴，勤修戒定慧，啊，这是我们的本分。啊，帮助一切众生破迷开悟、离苦得乐，这也是我们的事业。啊，这是顿伦尽分这4个字简单的说明。啊，贤邪存诚。啊，这句话，现代人懂得的人不多。啊，不但一般人很难懂，以前还有个老法师，非常有身份、有地位的，啊，看到这个4句，他给我讲，太深了，这个话我都不懂，啊，一般人怎么能懂呢？啊，可是这是印祖在民国初年呢所说的，民国初年那个时代，读中国古书的人很多。所以老法师写的这个4句大家都能懂。现在人不读古书了，什么叫贤邪？真的搞不清楚了。贤是防止的意思啊，特别是我们要认真预防邪知邪见，要预防邪说邪行。要存真诚之心呐！啊，处事待人接物都要真诚呐！这桩事情，说实在话，在古时候那个社会也容易做到。啊，古时候帝王的时代。一般讲啊，这个社会是保守的，啊，是受到严格管制的。而现在民主、自由、开放啊，那就困难了。啊，你想在过去，这些不正当的这些言论，文宣著作都是列在禁止之列啊？为什么呢？扰乱社会人心啊，是被禁止的。
今天在民主、自由、开放的社会里面，言论自由、出版自由，那就没法子了。所以，政治政见有，邪知邪见更多，完全要靠社会大众啊，用你自己的智慧去辨别，你去选择了，没有人保护你了。啊，在从前呢，这个国家帝王的时代，帝王最大的责任就是要保护老百姓呢思想的纯洁、纯净啊，所以学记里面呢有一句名言说：“建国军民，教学为先。”建立一个国家，建立一个政权，教导老百姓啊，什么事情最重要呢？也就是说，你做帝王，你做一个领导人，你做一个领导人，哪一桩事情最重要？教学啊，要把教育办好啊，要令社会广大群众远离邪知邪见，你这个社会才会安定，才会繁荣，才会兴旺。这在从前，从这个主政的人是他第一桩大事情。要令社会广大的群众都能够存好心我们提倡这个四好运动啊，贤贤存诚才能真正做到四好四好里头，第一个是存好心，好心是什么？真诚之心，处事待人接物都能坦诚，没有丝毫邪僻这个是好人好事的根本也是成佛成菩萨的根基。我们怎能不重视？怎么能够疏忽呢？那么在现代，负责任的政府，他也要顾及到这桩事情我在新加坡讲经说法也有10年了新加坡的政府对他的人民负责任我第一次到新加坡讲经是88年1988年，他们邀请我到那边去弘法。新加坡的政府要了解我我的学历经历要报上去。我到那边讲经，那个经的内容、经本讲解的内容也要写成一个大纲报上去，要经过他的核准，才准许你讲那么我们讲经，我听说政府派人员来监听他们是便衣，像听众一样，我们也不认识他听你讲的跟你的这个报上去的这些资料符不符合你是不是在造谣生事
如果你讲的跟你所报的内容不相符合，他也不会为难你，下一次再去就不会批准了，他不让你入境这是一个对社会群众负责任的做法我们很赞叹我们没有说他不民主换句话说，你要说的是邪法，决定不容许让你在那边宣扬我第一次去要做报告，第二次、第三次都要报以后他们对我了解了，所以现在到那边去讲经不必做这些手术了但是去年我在南洋大学讲演新加坡总共有3所大学，我去年在2个大学里面去做佛学讲演，这个还是要报告，还是要得到政府的批准即使讲半个小时、1个小时，也要得政府批准如果没有批准，你到那边去讲东西、发表东西那是犯法的这个是对于言论管辖了他的目的是保护人民思想的纯洁，杜绝社会动乱的根源。我们对于新加坡政府的做法非常拥护我们没有觉得他对我为难，他没有为难嘛这样做法好所以这个邪知邪见不正当的言论在他那个社会里面要想红传，那只有是秘密的，所以地下的你公开的活动是必定被禁止的我们台湾的现象跟他就完全不一样台湾地区民主自由开放了，是世界第一了所有一切不正当的言论、不正当的这个文宣，都可以在台湾普遍的宣扬政府不加干涉所以我们台湾同胞就非常辛苦这么多的讲法，这么多的说法，哪一个对，哪一个不对，无所适从毕竟有能力辨别的人是少数没有能力辨别，往往盲从、吃亏上当最明显的，财物被人家骗去了时有所闻这些事我们不能不知道然后今天在台湾贤邪存诚，完全靠自己了没有人能够帮助你幕后2句深信因果，老实念佛大师在文字里头也常常讲信愿念佛，也有说到老实念佛。我觉得说老实比信愿好老实里头决定有信愿，信有愿未必老实深信因果，这个里面决定要相信善因善果，恶因恶报，因缘果报丝毫不爽这个不能不晓得这
这里面还有更深一层的意思，如《观无量寿经》呢，佛所说的这个深信因果是念佛是因，成佛是果。这2句话，我必须要讲清楚，怕别人听到误会。念佛是因，成佛是果。我天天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念了一辈子也没成佛，那因果不就不相应了吗？那这句话不就有问题了吗？诸位要懂得，念佛那个念是什么意思啊？念不是口念呐！你看中国的文字我前面曾经讲过，中国的文言文，中国的文字是全世界任何国家民族所没有的，是高等智慧的产品文字是个符号这个符号是个会意。你看念，上面是个金，下面是个心金心就是现在的心，现在心里头有佛，这叫做念佛。可见的不是在口里，口皮上念佛，心里没有佛，不是念佛。心里头真有佛，这叫做念佛。那佛是什么呢？佛所讲的道理，佛所说的教训，佛所说的境界，我现在心上真有这叫做念兹在兹这叫做念佛你才真的会成佛。何以故？佛讲的很好佛说一切法从心想生，我们心里面有佛的教诲，有佛的境界，那你就心里头真正有佛了，你当然做佛。那么回过头来，我们看这些芸芸众生，他们心里有什么呢？他们心里面呢，专门想着五欲六尘他们心里头所念的是财色名食睡他念这个，他心里头真有念念不忘心里面有这些五欲六尘，结果是什么呢？结果是六道轮回，所以三途六道他心里头有贪嗔痴慢心里面充满了五欲六尘他搞这个东西这一切法从心想生六道轮回三途就是从这个心生的，心想生的一个道理。所以我们把这个念头转过来，我们念佛、念菩萨、念戒、念定、念慧念清净心、念平等心、念正觉心，这也叫做念佛念阿弥陀佛，念西方极乐世界一真庄严，念阿弥陀佛在十方世界戒引众生、成就众生无量无边的功德，我们要效法，我们要学习，这也叫念佛了
不是单单空念这一句佛号啊，念这一句空洞的佛号，没有实质上的内容，不能成就的啊。那就是古人讲的喊破喉咙也枉然啊。念这句佛号，声声佛号都有具体的内容，那你是真念佛了，你就不是假念了啊。这样念佛当然就成佛，所以念佛是因，成佛是果啊。你要想成就究竟圆满的智慧，哎，这个念阿弥陀佛求西方极乐世界是一条捷径啊。而且这条道路，诸佛都给我们说，不止释迦牟尼佛一个人啊，我们在这一生当中，稳稳当当、快速的成就啊，是任何一个法门呢都不能相比的。因为哪一个法门修学都非常困难啊，实在讲，不是我们这一生当中啊能做得到的。唯独这个法门带业往生呐啊，只要我们心里头念兹在兹，把这个事情啊、世间的这些情缘舍弃掉，放下，不要再染着了啊！念念与佛相应，念念与经典相应，特别是《无量寿经》啊，《无量寿经》我们要熟读，要彻底明了，要认真学习去做，这是真正念佛啊，这是真正的深信因果，老实念佛，那哪有不成就的啊？所以印祖这4句话，我们要常常放在心上，要认真努力去做。这一生必定有无比殊胜、意想不到的成就啊！这个本轮经分呢，我就讲到此地。虽然说到出家这一轮，诸位从这个道理去推广，无论是什么样的身份，都要依照这个模式去做，然后你的生活、你的事业一定圆满成功啊！那我在此地也祝福大家啊！我们今天就讲到此地啊，谢谢诸位。